少主，少主，你可是北城古玩界顶级烧绘百宝阁的少阁主，怎么能确定在此当保洁呢？少阁主，哼，自从我父亲把我赶出百宝阁的那一刻开始，我就不再是什么少阁主。可阁主他毕竟是你父亲，阁主说了，只要您回去，您就是百宝阁阁主，百亿资产都是您的。我不稀罕。哎，等等，少主，这是全球只有三张无限上刷的黑卡，阁主让我给您当零花钱用。回百宝阁的事情，您再考虑考虑，有问题随时打给我。今天可是你哥哥我的庆功宴，你就这样跑出来，让我颜面何在啊？哥，我这身子真喝不了酒。我不管，今天这个酒你必须给我喝出去。喂，这位先生，你这么逼一位病人喝酒，你也太过分了吧！你这个臭娘们，我可是北城高家大少爷，你别给我多管闲事儿。高家，高朗，我的救命恩人，我终于找到你了。既然是高朗的事，我就管定了。你要有本事，你先过我这关。你这个臭娘们，你怎么？我们高家的事就不要牵扯外人。高朗，我就问你，今天这个面子你给不给我？哥，这酒我是不会喝的，高家的继承权我也不会让。高朗，你要想清楚了，我们高家的继承权可是需要已婚的，就你这个病秧子，哪家小姐会跟你愿意跟你在一起？谁说没人愿意嫁给高朗了？我就愿意。什么？这姑娘，你别开玩笑了。你不记得了吗？三年前我被人欺负，是你救了我呀。现在我帮你，你娶了我，你就有资格获得高家的继承权了。你真的愿意？嗯。那我们就去领证。一个病秧子要娶一个臭保洁。你给吓得发芽了。和我这个病秧子结婚委屈你了。你放心，等我一年后拿到继承权，咱俩就离婚。离婚的事儿以后再说吧。我们现在是合法夫妻，既然你是我老公，我以后一定会保护好你的。咱们只是协议夫妻，你叫我高朗就行。那可不行，协议结婚也是夫妻，可不能让你哥看出来是假的。老公，我们回家吧。走。妈，爸爸，妈，哥，事情。这高朗都要娶一个保洁人，我怎么劝都不听。什么？高朗要娶保洁？这不可以！天哪，老公，你说的是真的吗？妈，你看，就是这个小保洁。妈，这是初夏，我老婆。我们已经领证了。妈，别叫我妈，我可没有保洁身份的儿媳妇。我们高家呀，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嫁进来的。高朗，立马离婚，去追唐家千金。妈，我和初夏既然结了这个婚，我就不会离婚。你，好好好。管不了你了是吧？随你便。妈。妈。高朗，明天可是奶奶七十大寿，
别忘了准备礼物。你们到时候要是没有准备礼物，奶奶怪罪了，可别提醒我们没有提醒你。老婆，我们走。这是你房间，你以后睡这里。老公，那你睡哪儿？隔壁。老公，我怕黑，我们既然都是夫妻了，那就睡一间。你看，怕黑呢，你就开灯睡。我们只是夫妻，我不能耽误你。高朗，这么多年我没喜欢错人。那你早点睡去。喂，管家，明天我老公的奶奶在帝豪酒店举办生日会，你帮我准备一对祖母绿玉手镯送过去，就当是我这个高家的新儿媳给奶奶的见面礼吧。好的，少主，明天我会让豪越珠宝总经理亲自送到。由于祖母绿玉手镯价值连城，避免出错，明天您需要先出示您家的那张全球限量黑卡，证明下身份。好的，我知道了。老公，两年前你救过我。生日快乐，生日快乐，哎，小董，你弟弟呢？这么重要的场合，怎么还没来呀？谁知道呢？我这个弟弟啊，可真长本事了。我奶奶过生日这么重要的事情，都还没有来。是呀，奶奶，今天可是您的生日。弟弟可真是不用心，不过弟妹也许会准备什么大礼。一个保洁能准备什么大礼呀、啊？说不准也就扫扫地、刷刷马桶来补礼吧。奶奶、妈，对不起啊，我们来晚了。高朗，你还真把你这个保洁员老婆给带来了。今天奶奶寿宴，你姗姗来迟，和你老婆准备了什么礼物？就是啊，赶紧拿出来给大家看看呀。啊，那个奶奶，礼物我忘了带了。什么啊，高老，奶奶的生日你迟到不说，竟然连个像样的礼物都没带。就是啊，你这种忘记了的理由，你想糊弄谁呢？不是奶奶，我是真的忘了带了，我准备了。高老，我看你根本就没把我这个奶奶看在眼里。奶奶，奶奶，高朗跟您开玩笑呢，您过生日怎么可能没有生日礼物呀？我和高朗给您准备了一份厚礼，一会儿就到。我看你们根本就是在吹牛吧，一个臭保洁能准备出什么像样的礼物？我，你什么你？我看你们今天也拿不出什么好东西了。奶奶，他们没有心你准备什么礼物，我和高等可是精心准备的礼物。来，你看看这全套的玉石首饰，你看看喜不喜欢？奶奶您上眼。哎呀，这全套的玉石首饰这得花多少钱呀？奶奶不贵的，也就300万而已。来，海南戴上。你们夫妻俩呀，懂事有孝心。这祖母绿翡翠玉手镯就是突特，小雨啊，奶奶喜欢。等等，这玉镯是假的。奶奶，这玉镯有问题。你一个臭保洁，送不出礼物就算了，竟然在这污蔑我！初夏，你少说两句吧。老公，这玉镯是玻璃仿制的翡翠，肯定有问题。好啊，竟
既然你说是假的，那就拿出证据来。对啊，空口无凭，你们要是拿出证据，你们就要磕头道歉。哼，还得立马和高朗离婚，滚出高家。妈，这就算了吧，就像他口无遮拦的，你就别跟他一般见识了。你给我闭嘴。那我就证明给你看。这手串看着确实通透，但是空气冰凉，不如真玉温润。内行人一看就是假。呸！胡说八道！你以为我们会信你啊？就是，奶奶见识多广，这玉镯的真假都能看不出来。既然你们不信我，好，那你们请一个鉴定玉石的专家来。够了，我们没工夫陪你耗时间，立马跪下。老夫人，豪月珠宝的总经理来了。好，快快请进。请问哪位是林小姐？今天我特意受林小姐之托，送来价值上亿祖母绿玉手镯一对。价值上亿的祖母绿玉手镯，还是豪月珠宝的总经理亲自送来的。天哪，小玉，咱们这个桌上也就你姓林了，是你送给奶奶的吗？我没让豪月珠宝的董经理送礼物过来呀，难道是我爸妈安排的，想让我长长脸？哦，对，是我安排的。哎呀，小玉，你已经送奶奶一套全玉手镯了，怎么还那么破费呀？哎，奶奶，您六十大寿，我送一套玉石首饰哪里够呢？我和高等可不像某些人一样，连个像样的礼物都送不了呢。这对祖母绿手镯明明是我让豪月珠宝的人送来的。初夏，你胡说什么呢？老公，是真的，这是我送给奶奶的见面礼。呀，我差点忘了，这个宝洁林初夏也姓林呢。不过，不是所有姓林的都是尊贵的。林初夏，你这个臭宝洁，恐怕连个塑料手镯都买不起吧？就是，还想冒充我老婆给奶奶送的礼物，真不要脸！不管你信不信，这对祖母绿手镯就是我林初夏给奶奶准备的厚礼。行了，懒得和你们废话。经理，你快把这对祖母绿手镯端上来，送给我奶奶。哎，你什么意思啊？我老婆已经说了，她就是让你们送礼物的林小姐。既然有两位姓林的小姐，麻烦出示一下能代表身份的黑卡。只要能出示黑卡，那自然就是让我送上厚礼的人。小雨啊，你这个林家千金，赶紧把黑卡拿出来，给她见识见识。哎，我出门太急，忘记带黑卡了。老婆，你有卡我怎么知道？黑卡吗？我有。你个臭宝姐，还想拿一张假的卡来糊弄我们？你不要太过分了。过分什么呀？过分啊，高老，他拿了一张假卡在糊弄我们，你以为他们都是傻子吗？你赶紧好好管管你这个宝洁老婆，你不嫌丢人，我还嫌丢人呢。初夏，你别说了。老公，连你也不相信我吗？你只是一个保洁，你让我怎么相信你有全球限量款黑卡，还能送得上价值上亿的礼物？我够了，价值连城的礼物到底还送不送我呀？哎，奶奶，您别生气啊。经理，你们豪月珠宝还不把礼物送上来是什么意思啊？是不是耍我们林家呢？不敢不敢，只是两位小姐都姓林。我老婆和这个臭宝洁，你用脚趾头想一下，这个礼物肯定是我们送的呀。就是，你再不把礼物给奶奶，就算你是个总经理，我也让你饭碗不保。对不起，林小姐，了解恕罪。那高奶奶，祝您福如东海，寿比南山，恭祝高寿。
算你还有点眼色。奶奶，林雨送您的，您老还喜欢吗？喜欢喜欢。这可是传说中的祖母绿，黄豆大小，又有市无价，更何况这是一对手镯呢。啊，这是祖母绿呀，可真好看。那老夫人您喜欢就好，那我就先行告退了。等等，豪玉珠宝董经理应该也是鉴玉专家吧？那正好帮我们看看这盒子里的玉首是真还是假。李初夏，你懂不懂规矩？人家经理忙得很，哪有时间陪你过家家？就是啊，总经理，你该忙的忙。你我们家保洁不懂事儿，不用忙。我说玉是假的，你们不相信，那你们总该相信百年牌子的豪玉董经理，让他验验。哼，我看你呀、真是不撞南墙不回头。那就验验吧，董经理，那就麻烦您了。哎，不麻烦，我的荣幸，我看。这全套玉石首饰谁买的？总经理啊，这是大儿媳妇在你们那买的，你们豪月珠宝可是从来不卖假货的，这个宝洁非说是假的，你给评评理。在豪月珠宝买的？这不可能。这玉石首饰的料子用的是最新的技术，豪月珠宝不会卖这种的玉石啊，谁买的？被骗了吗？什么？假的？江月，到底是怎么回事？妈，我也不知道啊，我是在一个自称豪月经理那边买的，可能我们被骗了吧。什么？岂有此理！什么骗子敢冒充豪月珠宝？高大少，这件事豪月珠宝绝不姑息。您放心，我们一定给您一个交代。等等，这么久了，那个骗子估计早就跑不见了吧？算了吧，反正也没有多少钱。啊，是啊。我们买到假货算我们倒霉，要是调查出什么风声的话，那就是丑事了。没错，我们高家不允许出贺任何的丑闻，那就不用麻烦您董经理了。奶奶，这好办呀，骗子不是顶着豪月珠宝的名声卖的假货吗？豪月珠宝暗中调查，透露出消息不就好？再说了，嫂子毕竟被骗了300万，可不是小数目。没错，请大家放心，豪月珠宝绝对不会泄露一丝消息。李初夏，你烦不烦？我说不用就是不用，300万而已。你以为我和你一样，一辈子都赚不起300万吗？嫂子，你这么着急干什么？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知道买的假货，怕被调查出真相呢。李初夏，你胡说八道什么？我们北市百宝阁资产数十亿，我家有的是钱，买得起这个货。这一次就是个意外而已。哎呀，嫂子，你这么说可就不对了。你现在已经嫁入了高家，就是高家的人了，一家人不说两家话。你林家再有钱，也跟你这个嫁出来的女儿没有关系了吧？你这个臭保洁，居心不良，你挑拨离间。李初夏，你一个干保洁的竟然敢欺负我金贵的儿媳。妈，我没有，我只是好奇而已。大哥跟嫂子这么激动干什么？够了，这事儿啊就这么算了，总经理麻烦你了。那老夫人告辞。好。
哎，这祖母绿真好看，要不要给您戴上？这么贵重的东西，那怎么能戴呢？哎，你说，那到底是哪家的林小姐送的呀？是啊，这可是上亿都买不到的好东西呢。嗯，我觉得咱们家吧，也只有小雨能买得上。是啊，我们家显然姓林的小姐只有我老婆她自己，所以说老婆，你是不是故意没有说准备给奶奶一个惊喜啊？是啊，只有小雨符合。小雨，是不是你啊？对对对，是我送给奶奶的。原本这全套玉首饰只是个饭前开胃菜，没想到被人骗了，幸好还有祖母绿，不然呀得让奶奶失望了。哎呀，原来真是小雨啊。小雨啊，你真是我们高家的好孙媳。小等，你真是娶了一个好媳妇。我就说这是小雨送的吧，不像某些人连假的都送不起，真没用。林雨，你确定这祖母绿手镯是你能买得起的？我确定，就是我送的，我买不起，难道你能买得起啊？臭宝姐，你不会是说这个祖母绿手镯也是假的吧？这祖母绿手镯当然是真的。那既然林雨你说是你买的，好，那你告诉我们，你是何月何日何时买的，购买的收据该给我们看看吧。林初夏，你到底想干什么？我凭什么要听你的话？因为这祖母绿手镯根本就不是你送的，而是我买下来送给奶奶的。林初夏，你是不是激动的疯了？你一个保洁小妹连假货都买不起，你是在逗我们笑吗？林初夏，怎么会有你这种人呢？连这种谎你都撒，你还要脸？你还要脸？初夏，别闹了。老公，你相信我，这真的是我买的。林初夏，我刚开始以为你只有点小虚伪，你怎么还学会撒谎呢？儿子，你现在看到了吧，还不赶紧和他离婚。老公，你信我，我没有撒谎。那你说你是怎么买到有市无价的祖母绿手镯的？林初夏，有本事你拿出证据来证明呀。好，不过老公，你让我先打个电话，因为我是让别人买的，我让他们送来。站住，谁让你打电话的？我们才不会给你借口打电话去做假证据呢。行，既然你们不让我打电话，那就让林雨把他买的祖母绿手镯的收据拿出来，让我们大家看看。林初夏，这才是你的真正目的，你到底想干什么？高朗，看你娶的好媳妇，这还没得到承认呢，就想搅得家宅不宁的。妈，我没有。闭嘴，滚出去，我们高家不欢迎你。妈，够了，今天我生日，要闹你没出息闹。奶奶，对不起啊，我们这就走。那就把你带走，不碍眼。慢点，你是生我的气了吗？你做的这些事情我不该生气吗？啊，我本来就在高价不受待见，被你这么一搅和，我脸都丢尽了。老公，对不起，你别生气，但是这个祖母绿手镯绝对不是林雨送的，你信我，是他冒领的。够了，林初夏，我不想再听你撒谎了。好好好，不说这事了。老公，我知道你想得到家族的认可，但你放心，我一定会帮你的。林初夏，你怎么还是这样，爱说谎话大话？帮我啊！
你不拖我后腿，我都已经大恩不言谢了。老公，我是认真的，只要你想要，我一定帮你护着你。林初夏，你算了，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你好自为之吧。哎，你怎么就不信我呢？少主，他就是咱白宝哥的姑爷吗？不过这是怎么了？没什么，你来干什么？少主，阁主担心你，特地收购了皓月珠宝公司，划到了少主你的名下。知道了。对了，上次你送我的祖母绿手镯，你把收据给我开一个，我正好需要。好的，少主。老婆，今天那个祖母绿的手镯真的不是错。老公，真的不是我。我爸妈偏心我弟，根本不给我多少钱，我哪买得起上亿的手镯呀？更何况这祖母绿早就有价无市了，就算是有钱都买不到呀。奇了怪了，谁这么大方送这么值钱的东西？管他呢，反正这次我买假货居然被林初夏给拆穿了，幸好我反应快，快就完了。臭保洁，误打误撞，运气。老公，我们省吃俭用还买假货应付老太太，就是为了买房子，结果现在买房价还差很多。哎呀，要是那个祖母绿手镯是我们的就好了，卖掉我不但可以买房子买豪车。哎，是啊，太可惜了。哎，反正奶奶也不带，不如把头彩卖掉。老公，你疯了，这可是祖母绿，奶奶最喜欢的东西，要是被发现了怎么办？哎，你怕什么呀？反正都不知道真假，我们叫包了，他们也不会知道。那万一被发现了怎么办呀？不是还有两个背锅的吗？老公，你就别生气了，我知道错了。给，这是我给你的赔礼。车钥匙？你买了什么车？买的是电动车。我知道你每天上班都很累，我也知道你很节俭，但是你坐公交车也太累了，买了电动车它又方便又不堵车，怎么样，你喜欢吗？电动车多少钱啊？我转你啊。这车不是一般的电动车，而是我特地找大师给老公量身定制，能抵挡一次死亡的车。虽然只花了2000万，不过也不能说实话，老公肯定不相信的。初夏，发什么呆呢？算了，我转你10000吧，多的你先拿着。不用了，老公，我的就是你的，反正这车便宜也不贵。好吧，赔礼我收下了。那你要记着，下一次一定不要多嘴说谎了。好好好，我都听老公的。哎呦，这不是我弟弟吗？什么时候换的车呀？让我来看一下。就几千块钱破电动车啊。老婆，来，你快来看一下，老高老都换车了。怎么了？你看，就几千块钱的破电动车。高老，你也就骑这种车了，不像我老公刚换的车可是花了800万呢。
800万，你们哪来的钱？当然是我老婆送给我的礼物了，不像你呀、啊，找了一个一穷二白的保洁员媳妇儿。对呀、啊，高朗，你和弟妹结婚这么久了，不知道她给你买了些什么礼物呀？老公，怎么样？我送你的车，你喜欢吗？你媳妇居然送你一辆破电动车，不愧是保洁小妹，连送的东西也上不了台面。我觉得挺好的。哎，儿子，又换车了吗？妈，你快看看，这可是小雨花了800万给我买的豪车呀、啊！哎，小雨呀、啊，我们高家能娶到你啊，真是上辈子积德了。妈，你要是喜欢的话，我们以后啊，经常带你出来逛逛。好。妈，我弟妹也给我弟弟买了车，你看，也就值个两三千块钱的电动车。什么？这么个破电动车怎么能出现在高家？简直丢高家的脸！管家，立马给我扔出去！妈，等等，这是初夏送我的，我挺喜欢的。喜欢？喜欢什么喜欢？这种上不了台面的东西不准出现在高家，立马给我扔出去！等等，妈，这车是千面大师所做，虽然不是很贵，但是我老公上下班正好需要，您就留着吧。管家，我说扔就立马扔出去。是。高朗，你要是敢去捡，你就不是我儿子。妈。哼，丢人现眼的东西也不准进我们高家。妈，初夏是我妻子，这也是她的家呀。初夏，你快给妈道个歉。妈，对不起，是我思虑不周，我不应该买了便宜车让我老公丢了脸，但是我再买辆豪车送给我老公就是了。弟妹，你好大的口气啊，估计你现在身上连100块钱都拿不出来吧，还买豪车，真是个笑死个人。高朗，你看看你娶的好媳妇，成天的说大话说好话，哪像我们家小雨这么实在。不是说不说大话了吗？老公，对不起。林小姐，林小姐，不好意思，你今天来买车，我们君豪车豪送您的会员卡忘拿了。哎呀，谢谢经理，还得麻烦你过来跑一趟。没事，这都是我分内该做的。那没什么事儿，我就先走了。经理，我送你。真不识货，电动车我比这什么豪车都多了，可惜了，你扔了。等等，这车是谁买的？高少爷。不用管他，小保洁员买的，一会儿让收破烂把它收走就可以了。什么？没人要？这可是千面大师最新定制的。什么千面大师啊？经理，你是喜欢这辆车吗？你要是喜欢的话，就送你好了。林初夏，你不会不舍得吧？这是我送给我老公的，你问我老公吧。问什么问？高朗，你要是不舍得的话，那我就包10000的红包，就当我买下了吧。经理，你可以带走了。什么？送我？我可不敢要。经理，你没事吧？这就是个电瓶车而已，最贵也就10000出头，又不是什么昂贵的车子。林小姐，这可不是普通的车，价值不可估量。嗯，经理，你开什么玩笑？
一辆破电动车价值有什么不可估量的？是啊，经理，难道这电动车还有什么说法不成？高二少爷，我能看看车子吗？这看起来也就这样啊。老婆，这车不会有什么问题吧？老公，你等经理看吧，反正我说了你也不会信。错不了，这就是千面大师最新定制的车，价值千万，你买都买不到。什么？价值千万？就这么个破电动车？经理啊，你这是开玩笑的吧？就这破车给我都不要。千面大师是车界车神，他每五年才接受一次定制，这车应该是他最新定制的，太漂亮了。竟然是真的啊。初夏，你从哪儿买的？少夫人，你既然能买到这台车又不喜欢，可否忍痛割爱卖给我？车虽然是真的，但林初夏只是一个小小的保洁员，他哪有钱买这么贵重的车子？是呀，林初夏，这车到底是你从哪儿偷来的？林初夏，你还不老实交代。初夏，你到底哪来的钱买的这个车？我的身份也暂时保密，只能骗老公。老公，我曾经中过彩票，正好把钱都存下来了，所以才有钱给你买的这辆车。既然少夫人能买到这种千金难求的定制车，那想必也是非富即贵啊。经理，别被他骗了，他只是个小小的保洁员，交往的全都是几层，怎么可能会有非富即贵的朋友？林初夏，这车子是你偷来的吧？我没有。赶紧老实交代，这车从哪偷的？要是失主找上门来，我们高家怎么交代？妈，这里面肯定有什么误会。初夏，你快说到底怎么回事？哼，误会什么呀？误会，有本事证明是自己买的呀。是呀，林初夏，有本事你赶紧证明呀。妈，是不是我要能证明自己的清白，就应该向我道歉啊？呵呵，好呀，正好君豪经理可以作证。如果你要不能给我证明的话，那你们要给我跪下来道歉。好，经理，你请看，这是我买车的收据。大家误会少夫人了，这收据是真的，这车确实是少夫人买的。怎么会这样？现在该你们道歉了吧？好，这次误会你了，抱歉。抱歉抱歉，这样行了吧？好了好了，不就是个误会吗？李初夏，差不多得了。少夫人，你们刚才说不想要这辆车了，那可否把这辆车卖给我们君豪集团？不行，这车是我送给我老公的。少夫人，只要你愿意卖，我们君豪车行愿意出价两千万。千面大师的作品要是拍卖起码得上亿，我要是谈下这一单就能让我登上总经理的位置，必须拿下，并且再赠送您一辆100万的豪车和八折的白金会员卡。什么？2000万？再送一辆价值百万的豪车，还有唯一可打折的卡？这么值钱？妈妈，2000万还送100万的豪车呢？是啊，还有以后买车八折的会员卡，这可是君豪车行唯一的打折会员卡呢，要消费上亿才能拿到呢。哎呀，好好好，卖，我们卖。不行，
这辆车是我送给我老公的礼物，你就出再贵的价格我也不卖，况且这辆车有市无价。少夫人，我们俊豪车行愿意再出价一辆100万的豪车，你当初买下这个车也就2000万，现在有2辆豪车，这可是稳赚不赔的买卖。妈，妈，2辆100万的豪车，我们白得的呀。还有那2000万，妈，你不是一直想开一个美容店吗？到时候2000万的资金一下来，足够你开店了。到时候奶奶就不会总说你在家无所事事了。对对对，到时候赚了钱，想买什么就买什么，你奶奶也不会多说话了。高夫人，卖吗？卖的话，我现在就转账给你。卖？等等，我不同意。妈，这车是我送给我老公的礼物，你价格先不说，就这车，它能防止意外，肯定不能卖。闭嘴！我们高家哪有你说话的份儿？我卖一个东西，还不需要经得你的同意？林初夏，高朗都还没说话呢，你多什么嘴？更何况，高朗的东西就是妈妈的东西，我们想怎么处置就怎么处置。就是，妈妈卖孩子的东西，天经地义。高朗，我缺钱开店，作为儿子，你是不是应该支持一下妈妈呀？初夏，咱妈需要这笔钱，要不咱卖了吧？老公，妈需要资金开店，我们给她钱就是了，但这个车绝对不能卖。初夏，你又在这说什么大话？你不是说所有的钱都买了这个车吗？哪还有钱给妈？我会想办法的。哼，你一个保洁小妹，去哪弄那么多钱呀？妈，你别和他废话，你尽管卖就是了。反正咱们家这次呀，又能得到2辆百万豪车，嗯，这买卖呀，再划算也不过了。妈，想卖就卖，管他们干啥？算了，卖吧。好吧，既然老公你都这么说了，算你识相。经理，这车啊，我们卖了，你可以开走了。那这样我就先开走了，钱一会儿打到您账上。好。这车总算卖上了，绝对能拍卖上亿。我总经理的位置啊，手到擒来，太划算了。俊豪经理说了，下午呀就把那2辆豪车给送过来了。哎，高朗，一辆车给你爸开，另一辆车就卖了吧，反正咱家也用不了那么多车。那妈，我老公上下班怎么办？嗨，你爸爸那辆50万的车退下来给他开就行了。妈，我爸那辆车都开了十几年了，马上就要报废了呀。哎呀，弟弟啊，咱爸那辆车还能开个一年半载的，你就将就开，知足吧。就是啊，高朗，你平时开车那么少，这豪车给你开，要是碰到哪儿磕坏了，岂不是太败家了吗？妈，这对我老公不公平，这车本来就是给我老公买的，凭什么我老公开老车？这里还轮不到你插话。就是，你以为你是谁呀？我们高家还没有承认你的身份呢。初夏，算了，我确实手生，需要多练练，开豪车也容易损坏。老公，我们可以请司机啊，用不着自己开的。林初夏，你一个保洁小妹请得起司机，笑死人了。行了，这事儿啊就这么决定了。你奶奶还在家里等着呢，进去吧。走吧。阁主，这就是少主的夫婿高朗。模样不错。
可惜就是家世太不入流了。阁主，姑爷的家世确实是名不见经传，可姑爷人还是很好的。罢了，只要初夏看得起那就行。既然是一家人，马上给宝阁宴请名流，给高家给个邀请函，我倒要看看高家能不能抓住这次机遇。是阁主，我马上就去办。初夏也走了这么长时间了，希望这次宴会上能来看看我。哎呀，我们大小五金矿能购买价值八百万豪车。奶奶，这不算什么，高等开豪车谈生意也是给高家长脸面。能娶到小雨啊，这辈子啊真是积了德了。奶奶和妈妈，你的夫妻恩爱呀，有孝心，我们老人啊也就知足了。不像有些人像苍蝇似的再也不可心容。奶奶，初夏也很好呀，他花了全部的积蓄给我买了车。哎，我妈转手就卖掉赚回来两辆豪车。哎，好什么好啊，不过是瞎猫碰着死耗子吧。要不是我当机立断把车卖掉，能赚这么多钱？那这次要是不是初夏，我们也赚不了这么多钱呀。行了，我们高家也不缺这点钱，邀什么功啊，小家子气。老公，谢谢你维护我。老夫人，好消息，北城古玩界顶级商会的百宝阁的林管家给咱们送来了一个邀请函。北城古玩界顶级商会的百宝阁邀请函？是的。林管家送邀请函来干什么？天哪，百宝阁要举办庆祝阁主出院喜神结婚会，而且宴请了名流权贵，而北城就我们家没邀请了。顶级豪门权贵名流聚集地，咱们要是随便合作一个，咱们高家就更上一层楼了。这可太好，北城古玩顶级商会为什么偏偏邀请我们呢？是你奶奶，这还用说吗？百宝阁阁主姓林，我老婆也姓林，都是姓林的，那肯定是我老婆家族的原因。天哪，小雨呀，原来你们家跟百宝阁有来往呀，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百宝阁才收着我们高家了？可能是吧。我妈妈也没告诉你。肯定是，不然百宝阁这样的商会世家对我家偏偏另眼看待。妈，那咱们马上就要晋升名流了，我们可一定要把握好这次机会。是，要是这样的话，我们送百宝阁主的礼物就不能小气。那你说送什么合适呢？百宝阁可是古玩界的一流，一般的东西他是看不上眼。对，上次小雨送我的那一对祖母绿翡翠镯，那个大小。奶奶，这样不好吧？这个祖母绿手镯是我老婆送给你的，你那么喜欢那个宝贝，你怎么能舍得送给她呢？是啊，奶奶。毕竟是我送您的礼物，再说了，百宝阁阁主他一个男人也不适合戴手镯呀。是人嘛，我觉得小雨说的也有道理。手镯明明是我送的，鞠躬就算了，现在这么心虚做什么？难不成有什么问题？
妈，百宝阁乃顶级豪门，除了上亿的手镯，可就再找不到等价值的礼物了。奶奶，秋夏说的对，手镯是祖母绿，珍贵在这玉上。百宝阁阁主自己不戴，他可以送给他的女儿或者老婆呀，说不定正中心头好呢。你们给我闭嘴，你们懂什么？祖母绿手镯价值连城，如果奶奶你要送了，以后很难有机会再买到，不要听他们的。是呀，奶奶，我送您的手镯，你要是再送给别人，我会很伤心的。嫂子，这祖母绿手镯你们家能买第一次，肯定有渠道买第二次，但是能攀上百宝阁，让高家挤入豪门，这种机会如果错过了就再也没有了。没错，这种机会绝不能错过，就送祖母绿。管家，把手镯给我拿来。老夫人，不好了，这个祖母绿手镯碎了。你说什么？怎么碎了？啊？哎呀，老夫人您看，这个手镯我放进保险箱的时候还完好无损，现在这个位置出现了一道裂痕。怎么会是这样？到底是怎么回事？谁不弄了手镯呀？我的天哪，谁把它弄坏了？奶奶，这手镯是假的，不是祖母绿手镯。林初夏，你胡说什么？难道你知道这手镯在哪儿吗？是呀，林初夏，你为什么说祖母绿手镯是假的？妈，奶奶，真正的祖母绿手镯你们都见过，色泽翠绿明艳，给人一种生机盎然的感觉，会呈现亮黄绿色荧光。可你们看这个，这个呈蓝白色，不对吗？当然不对，这个颜色暗黄深沉不说，而且是合成的，内有气泡，显而易见，这个手镯是被人给调包了。什么？给调包了？这谁给调包了？还不赶紧带出来认罪！哎，奶奶，老夫人，奶奶，你别动怒啊，这身体要紧。奶奶，您别着急，既然你这个手镯是放在保险柜里的，就说明是家贼。您放心，相信这个人很快就能揪出来。林初夏，你脏兮兮的，别碰奶奶。谁知道你身上有没有什么细菌？哼，别以为你说的头头是道就能把自己摘干净。你记得这么清楚，手镯是假的，那说明手镯掉包和你有关系。就是，你一个保洁小妹怎么知道手镯是假的呢？除非你是贼喊捉贼。你们信口雌黄，手镯被掉包的事情和我没有任何关系。高等，你不要污蔑初夏，他不是这种人。你说不是就不是啊，高朗，你也别置身于外。你说和初夏没有关系，那初夏突然花2000万买个车的事儿怎么说？你不会说用重奖来敷衍我们吧？有本事把重奖信息拿出来我们看一下。高等，你别太过分，我和初夏都接触不到保险箱，怎么可能掉包？我老公说的对，这段时间我们就没有在家休息，根本就没有机会接触到保险箱。我不信林初夏真走狗屎运中了奖，赌一把。那可不一定，林初夏，既然你是清白的，那就把中奖信息公布出来，如果没有的话，那掉包手镯的人就是你。嫂子，你过分了啊。我觉得小雨说的对，林初夏，你一个保洁突然拿出2000万买车就是很可疑，你必须拿出证据。啊，这是我的隐私。什么隐私？我看根本就没有中奖这回事，没想到现在就暴露了吧。奶奶，你看他心虚的样子，肯定就是他和高朗掉包卖掉了手镯。奶奶，你相信我们，我和初夏没有拿手镯。都这时候了，你快给他们看信息啊。老公，
我中奖的信息早就不见了，但是你相信我，这钱绝对来路正。那你快给他们证明啊！高朗，林初夏，你别演戏了，就是你们调包的手镯。我没有，都给我闭嘴！女皇一条宝剑，调包手镯，你都这时候了，还死鸭子嘴硬，不敢承认。你真是愧对我们高家对你的培养，我对你啊真是失望了。高朗，你要气死我了呀！还不赶紧跪下来道歉！这个玉镯到底卖给谁了？赶紧让对方退回来。奶奶，我真的没有。奶奶，妈，我发誓，我和我老公绝对不可能动手镯的。够了，都是一个狐狸精。我们高朗娶了你，真是倒了八辈子霉，还不赶快给我跪下！奶奶，我能解释，我，狐狸精，给我闭嘴！再说话让撕烂你的嘴！奶奶。这个祖母绿手镯被高朗卖了，肯定是拿不回来的。哎呀，这马上就到百宝阁的宴会了，没有合适的礼物，这可怎么办呢？高朗，手镯拿了，赶紧都拿出来吧，不然高家都容不下你了。可死了吗？你们还愣着干什么？把钱给我拿出来！奶奶，你就算是要定罪，是不是也要拿出证据来？我是百宝阁的人，我的钱来路都正。不信的话，我可以打电话给你们核实。林初夏，我看你是得失心疯了吧？别以为你姓林就能装百宝阁的人。不准打电话。谁知不知道你会找人伪造？奶奶，我们没有卖手镯，也没有调包。哼，还敢嘴硬！既然这样，我们高家养不起你们这两尊大佛。从今天开始，我滚出高家，没有我的命令，不许回高家。你个死孩子，你还不赶快把钱拿出来？你真想滚出高家吗？不是我们做的，我们不认。不是你们做的，是谁做的呀？敢做不敢认。等等，奶奶，除了我们买了车，大嫂不也刚买了辆800万的车吗？说不定这事儿是你们做的，故意栽赃给我们。林初夏，你胡说八道！我们北市百宝阁可不是像你这种穷户出身的人，800万对你来说是天价，对我们来说。只是洒洒水而已。老夫人，外面有一个售楼部的经理来邀请大少爷和大少奶奶去看月亮湾的别墅。管家，让他走，我们没有时间去。看什么别墅？等等，王爷，你们要买房子吗？月亮湾的别墅最起码要5000万起，高等，你哪来的钱能买得起月亮湾的房子？啊，是这样，我岳母觉得我和小雨住在高家打搅你们，所以他们会凑钱给我和小雨买个房子的。哎，老人家睡觉轻了，我们还是不要打搅奶奶好。亲家母向来抠门，前阵子给送了祖母绿的手镯就已经是很难得了，现在又是买车又是买别墅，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大？上百万的豪车，上亿的祖母绿手镯，还有价值不止5000万的别墅。嫂子，你和大哥结婚，我听说林阿姨只给了200万嫁妆，便什么都没有了，怎么现在这么大方了？是呀，以前亲家母不管送来什么都要车上很长一段时间，现在又是送钱又是给买东西的，这次怎么一点都不坑呢？真是很奇怪啊。
我妈妈性格变了而已。我是百宝阁的小女儿，百宝阁不疼我，疼谁呢？林初夏，你不要挑拨离间。嫂子，我只是好奇而已。既然你说是百宝阁送的，那肯定会有转账记录，不如你也给我们看看。林初夏，你按的什么心？你都不给大家看，凭什么我给大家看？老夫人，外面有一位很尊贵的长者，说要过来跟大少爷谈买卖。什么买卖？买卖？你没看见忙着呢吗？高老夫人，这么多年不见，你脾气还是那么暴躁，怎么不待见我老头子？哎呦，这不是老王吗？这咋这风把你给吹来了？这不是花高价买我祖母绿手镯的那个老头吗？老夫人，我今天就是来找他的。你谁呀？我不认识你。妈了，你找我大孙子干什么？我大孙子说不认识你啊。他就是你大孙子啊。年轻人记忆就是差呀。你忘了，这祖母绿的手镯就是昨天你卖给我的呀。你胡说八道什么？我说出卖你手镯了。年轻人，我没有记错呀，就是昨天，你看。这一亿的转账记录还在我这里呢。高等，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奶奶，我，哼，我就说了嘛，贼喊捉贼，这下真相大白了吧？老夫人，这是怎么回事？其实呀，我购买了这个祖母绿，一看呢，成色确实不错，我就想问你们还有没有其他的，或者说在其他地方哪个地方能够购买得到？是否可以告知啊？王老，今天我们家还有点事儿，你要是不急啊，改天我让我小孙子亲自登门跟你说。好好好，那我就先告辞了。你给我跪下！奶奶，我错了，我知道错了。奶奶，我们不是故意的，我们……你也给我跪下！我那么信任你，你们居然这样欺骗我！妈，你别生气，他们不只是有什么苦衷的。等等，你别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呀、啊？奶奶，我们是一时鬼迷心窍，才做出这种事情。你别生气了，我们知道错了。对对对，妈，他们也是一时糊涂。你想，这个手镯是小雨送你的，他竟然送。是有什么难在这里？都到现在了，你还要包庇他们吗？很显然，这祖母绿手镯根本就不是林雨送的，否则他们怎么会掉包？我看啊，这送手镯的另有其人。给我闭嘴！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你也给我闭嘴！你看看你养的这两个儿子，一个比一个愚蠢。奶奶，我老公是被冤枉的，你可不能再冤枉他了。倒是大哥和大嫂，你们既然手镯卖了一个亿，那应该钱还没用完吧？高等，祖母绿手镯卖的钱给我拿来，一分钱都不能少，否则的话，你们都给我跪死高家。奶奶，我们买了一辆车，还给岳父母，就剩九千万了，剩下那些。钱都投进股票了，但是拿不回来了。你们真是造孽呀！我们高家怎么出现你们这样的逆子呀？奶奶，大哥和大嫂污蔑栽赃我和我老公，今天这件事儿是不是该好好算算？林初夏，你竟然敢落井下石！臭婊子，你看我揍死你！大哥。嫂子，在奶奶面前你们也敢动手？老公，你好好待在我身后，我说了我会保护你。奶奶，今天这件事儿，我老公首当其冲是受害者，大哥和大嫂是不是该跟我老公道歉啊？给你们道歉？你想得美。妈，老公是真相大白，你说你
妈。小脑袋，毕竟是你的官司，跟你道歉。我刚刚被冤枉的时候，他们是怎么对我的？怎么就不能道歉？毕竟是亲哥哥。奶奶，妈，今天无论如何，大哥他们必须给我老公道歉。我老公才是最无辜的那个，你们可不能让我老公寒了心啊！好了，都别说了。高等，小雨，给小老道歉。对不起。现在请了吧。老公，你还满意吗？既然道歉了，这事儿就这么算了。好，既然我老公说不追究了，那就不追究了。不过，奶奶，哥哥和嫂子他们偷了手镯，还胡乱污蔑人，剩下的钱还不知道能不能拿回来。这样的害人之仇，不能简单放过吧？林初夏，你别太过分！闭嘴！大不了要什么？母狼给的寄予厚，但是今天你真是让我失望。那9000万的钱，给我提出来，我限你3天，否则的话，给我滚出高家！听到没有？是，奶奶。高老，你满意了吗？哥，我并不是针对你，但是这一切是你们咎由自取。呸！高老，我告诉你，今天的委屈我绝对不会，百倍偿还给你们。老婆，我们走。老公，你放心，我会保护好你的。你这小胳膊小腿的，我保护你还差不多。我没有担心，只是不想与大哥他们为敌。老公，他们三番两次的陷害你，不想让你好过。我们没有报复，已经仁至义尽了。但如果有下次，我们绝对不能任由欺负。老公，我一定会好好保护你的。好吧，既然你这么想保护我，那我就勉强给你个机会吧。该死的高老，该死的臭保洁，今天竟然让我失了面子，我绝对会让他付出代价的。老公，你别生气了，找他们算账先不说。现在我们得先想办法扣住你爹，不然奶奶生气把你赶出高家，那你继承高家的机会可就要拱手让给那个病秧子高老了。我给银行打电话，这个钱可以提出来。那为什么不给奶奶？老婆，你忘了吗？百宝阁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我们要好好表现。这个钱我们准备好东西，就要笼络一个大老板，让我们高家更上一层。奶奶还会追究这笔钱吗？对呀，说不准就能将高老彻底踢出局了。老公，你可真聪明。老婆，看好戏吧，你看我怎么让奶奶练习。妈，你回来了。别喊我妈，我没有你这个臭保洁的儿媳妇。妈，我知道你不喜欢我，但这是我老公的衣服，你不能踩我老公的衣服呀。妈，你这是干什么呢？外面都是泥，我擦擦鞋。再说了，身为保洁，你不就是打扫卫生的吗？啊，真是。妈，不管你们认不认可初夏，他都已经在我们的户口本上了，他是高家的人了。都让你给气死了，行着好好的唐家少主你不娶，非娶这么一个糟心的黄脸婆。妈，我说过多少次了，唐心跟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你就消停消停吧。看你啊，真是脑子进水了。我也管不了你了，百宝阁宴会在即啊，大家都要去。抓紧收拾收拾去买身衣服，否则呀，坏了高家的名声，看你奶奶怎么收拾你。
老公，你今天怎么愁眉不展的呀？没有，我只是在想，祖母绿手镯没有了，我们高家应该送什么礼物合适？奶奶这么看重这次机会，也不知道我能帮上什么忙。老公，你不用担心，这事儿啊就交给我了，我去打个电话。你又在说什么大话呀？算了，你去打电话吧。给我准备一个粉翠牡丹瓶。少主，难道您是要送给阁主吗？不是我送，是我老公要送你的。我也送也是少主送，少主放心，我一定妥善准备好。对了，少主，整个商场都已清晨完毕，你和姑爷尽管逛，没人敢打搅。嗯，好，做得不错。老公，咱们进去吧。今天啊，你尽管逛，我付钱。你一个保洁一个月能挣多少钱？一天天净说大话。走。今天是星期天啊，平常人很多，这会儿可能是商家休息吧。老公，我们去看看那家。走。刘小姐，咱们商场已经清场了，请立刻离开。该死的，我是你们商场 VIP， 凭什么有人清场我就得走？我不走，我倒要看看是谁包得下这么大的一个商场。请您立即离开，否则我们将采取强制措施。臭保安，知道你在说什么吗？你今天敢碰我一下，我保证让你这份工作再也没有。抱歉，得罪了。等等，难不成他们就是清场的人吗？我倒是要看看谁这么大手笔。哎，抱歉，小姐，你必须立即离开啊！嗨，帅哥，等等。啊，是你？喂，病秧子，说你娶了一个保洁小妹儿，这个就是你保洁妻子啊？真是什么锅配什么盖儿啊！这么一看，真是绝配。唐心，我们井水不犯河水，随你离开。哟，这么宝贝，你这灰头土脸的黄脸婆呀，你这眼光真是不敢恭维呀。这位小姐，你应该就是我老公那位嫌贫爱富、爱慕虚荣的前未婚妻吧？看着倒是人模狗样的，可惜啊，长了一颗黑心。臭保洁，你说什么？你有种你再说一遍，我看我不挠花你的脸。唐少主，大庭广众之下，难道你要打人吗？不好意思，两位贵客，我来晚了。这位小姐，请您立刻离开。等等，你赶我走就算了，凭什么他们能进去？你知不知道他们什么身份？一个是高家不受宠的病秧子，一个是臭保洁，该滚的是他们。对不起，我不知道您在说什么，但是这两位是我们商场最最 VIP 的顾客，是您得罪不了的。什么 VIP 顾客？我才是你们的 VIP， 他们算什么货色？你该赶走的是他们。哼，你最好回远点，再敢在这胡闹，别怪我们动粗。高老，今日之耻，来日必当奉还。好，来吧。老公，今天逛的还满意吗？我们要不要再买一些？足够了。我都说了我来付钱，我还在试衣服，你都已经把钱付了。我们是夫妻，谁付不是付呀？不一样，你挣那点钱哪够花呀？哎，这些东西多少钱？我转你。不用了，我这些衣服还是能买得起的。走吧，咱们回家。走。哎呦，你们可回来了！买这么多东西，真够败家的。妈，这些啊都是初夏买的，没有花多少钱。妈了，你也会睁眼说瞎话了？这里面的衣服可您见过。借他一个小保洁，能买得起吗？
高老，你不知道现在全家都在凑钱买古董吗？你居然一下浪费这么多钱，你还真是个败家。妈，对不起啊。哦，妈，这些东西是我买的。虽然我以前是做保洁工作的，但没人规定做保洁的就不能没有一点钱吧。给我闭嘴，谁让你这么跟我说话的？你在吵什么？奶奶，你午睡醒了，来。是这样的，我们大伙呢都在凑钱准备给白宝阁送好礼，但是高老自私自利，买了这么多东西。是啊，家里都这么困难了，结果高老和宁夏一点都不为家族着想。哼，好笑，现在家里为什么愁钱？难道不是因为大哥和大嫂偷了玉镯卖了钱，所以才导致家里这么困难的？林初夏，你给我闭嘴！你不会说话就不要说。大嫂，你不要着急啊，难道我说的不是事实吗？行了，林雨、高等，还有一天时间，钱要是拿不回来呀，你们多回去。是奶奶，放心。奶奶，上次是我们一时头昏才做了错事，但是我们知错就改，而且为了弥补这次过错，我们特意为你准备了惊喜。惊喜？什么惊喜啊？老夫人。奶奶，您看这是什么？红彩牡丹瓶，没开牡丹瓶。没错，这可是乾隆官窑的红彩牡丹瓶啊，独一无二，在整个北国都极其珍贵。这些天我与我老公为了弥补这次过错，一直在外寻找，终于找到了这件好东西，花了8000万买下来的呢。像这样稀少珍贵的花瓶，那送出去倍儿有面子，这样的话可以让百宝阁对我们另眼相看。8000万，这么贵呀、真的是乾隆官窑的吗？从哪里买的？妈，这乾隆官窑粉彩瓶就是这样的，非常少见不说，还极其的珍贵，8000万非常划算了，你就放心吧。这个东西啊，就是在王老那儿买的。王老是有名的古董鉴定师，应该是可靠的。是呀，奶奶，这个花瓶可是王老家的祖传玩意，这次拿下这个花瓶，我们可是费了不少心思。好，好，好，不错，明天呀、就拿这个当礼物送，也算你们将功补过了。谢谢奶奶。对了，高老。既然百宝阁邀请我们全高家去参加聚会，那我们的礼物只有一份，这样显得太寒酸了。今天你和弟妹逛街逛了一天了，想必也选好了礼物了。这样吧，不如你们拿出来我们一起看看。这个我们还没有选好。高老，你们今天出去那么久，真的只买衣服吗？你们真是闲情雅致啊。既然没有准备礼物，那不如别去百宝阁了，到时候免得丢人。是啊，我们这么多人要是都去了百宝阁，结果只带了一件礼物，那些权贵豪门会笑死我们的。奶奶，你说是不是呀？没错，去百宝阁呀就有小等小雨，你们俩去吧。高郎，如果你们两个要是去的话，自己准备礼物吧。啊，奶奶，我们也有礼物。哎，你们不是没有准备好吗？高老，你不会又送一些上不了台面的黄白之物吧？可别怪我没有提醒你啊。百宝阁可是豪门世家，你要准备的这些东西最好是别去。没错，免得丢了高家的脸面，还连累了我们。老夫人，他们刚刚送来个盒子，说这是给二少爷的。这个就是我和我老公准备给百宝阁的礼物。呀，你胡说什么？
我怎么不知道？老公，我不是说了吗？礼物交给我准备，这个就是我准备的礼物。这么大的盒子装的啥呀？什么礼物能装这么大的盒子？对呀、啊，你们不会心虚不敢打开了吧？这盒子这么简陋，我一看装的就不是什么好东西。你留下，你打开给我们看看吧。大哥大嫂别着急，我相信这个东西一定会让奶奶满意的。哎，粉彩牡丹瓶，不是说这乾隆官窑的只有这一只，绝对不会出现第二只吗？林初夏，你们怎么知道我们送的粉彩牡丹瓶？我知道了，你们拿了一只一模一样的假货，是不是想调换我们真的牡丹瓶？好啊，林初夏，高老，你们好歹走个心呢、啊。没想到我们拆穿了你们，看你怎么狡辩。奶奶，你可要为我们做主啊！高老，林初夏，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不知道啊。初夏，这是你准备的，你快说说怎么回事啊？林管家慧眼识珠，见过好东西不少，绝对不会拿假货给我。奶奶，我确定这只才是真的。虽然这种很难有两只，但是事无绝对。能让我看看大嫂的那个吗？不准动，更不许看。谁知道你会不会趁机调换我们的粉彩牡丹瓶？没错，高老。林初夏，你们最好站着别动。我这个粉彩牡丹瓶是从王老那儿买的，绝对不会假。王老是我多年的好友，他一生坚定古董，经过他的手不会有错。高老，你这花瓶是从哪买？暂时还不能暴露我的身份。奶奶，这粉彩牡丹瓶是我一个好友送给我的，他虽然不是专业鉴定古董的，但经他手的珠宝古董数不胜数，我相信他绝对不会用一个假的来骗我。林初夏，你还在说谎？别忘了你的身份，你只是一个保洁，你怎么会认识这么厉害的人？奶奶，这个林初夏根本就是个骗子。我看这个粉彩牡丹瓶就是假的，他想用这个瓶子。我没有。高老这边请。哎呦，王老来了，快请坐。啊，老夫人，实在不好意思，突然登门拜访，冒昧了。哎呀，王老能来啊，是我们高家蓬荜生辉。管家，王老，你来的正好。我在您那儿买了一个粉彩牡丹瓶，你还记得吗？哈哈哈，我当然记得了。啊，记得你磨了我好久，说要介绍我祖母店的买家，我才把这个粉彩牡丹瓶卖给了你，这可是我的传家宝呀。王老啊，巧了，您说粉彩牡丹瓶就一只，独一无二，但是在今天我的弟弟高朗也拿来了一只，那您给长长眼，看看是真还是假。不可能，粉彩牡丹瓶只有一个，是独一无二的，不可能有第二只。王老，保险起见，不如你先瞧瞧这一只。好吧，我倒要好好看。王老，怎么样？拿我的这来对比看一下。王老，这就是你卖我的那一只。我的这一只收藏了20多年，纹路特别清晰，当然是真的了。这个纹路略显粗糙，应该是假的。奶奶，我就说嘛，高老拿的这只就是假的。你看，王老都这么说了。哼，
林初夏，高老，你们竟然想用假的来调包真的，你们想得美。奶奶，如果我们真的拿这个假的去百宝阁送礼物的话，适得其反，不但不会交好，而且还会交恶。要是交恶了，百宝阁动动小指头就能碾死咱们高家呀。高朗，你怎么回事啊？你们怎么想的呀？啊，高朗，林初夏，你们还不赶快给我跪下！我们高家怎么得罪你们了？啊，你拿我们高家置于死地！奶奶，我们没有啊！高家生我养我这么多年，我还没有报答，怎么可能害高家呢？那花车到底是从哪买回来的？奶奶，我真的不知道啊。奶奶，王老说的可不一定是真的，我敢确定，我的这个粉翠牡丹瓶一定是真的。林初夏，你想干什么？林初夏，你敢质疑王老吗？这位小姑娘，我王某从事古董几十年，从未打过眼，从未看错。那如果再次鉴定，我们送的粉翠牡丹瓶是真的，怎么办？林初夏，要是真的，那是我们无辜不服，我们会给你赔礼道歉，而且我们会离开高家。如果你送的是假的，对不起，你们要永远离开高家。好，这个赌约我应了。初夏，你怎么能答应呢？离开了高家，我们去哪儿啊？我说过，我会保护你的，这次请你相信。王老，可能这次你真打眼了。您看好了，真正的粉彩牡丹瓶，除了纹路，就是胎质粗糙，颜色红深白色，少数为胎质细腻的白色彩。老公，你真棒，这个就是真和假的区别。粗糙的不就是假的吗？大错特错。粉彩牡丹瓶在乾隆时期的时候并不是做得很完美，反而普遍粗糙。可你们这个恰恰就是做得太完美，恰恰不符合乾隆时期牡丹瓶的特质。林初夏，你这是小小的保洁。王老，您是这方面的行家，难道这个你也不懂？王老，你说什么？你说这个是假的吗？这两个细微之处差别不是太大，但是我确实是打眼。老夫人，这是您孙媳妇吧？这么多年我没有看出来，她竟然能够看，确实是年少有为啊。王老，你说的是真的吗？高朗这只是真的，你搜查的这一只是假的。老夫人，实在抱歉，惭愧得很，这只确实是真的。这个假的呢，我就回收过来，然后我把钱退给你。不好意思。王老，慢走。奶奶，现在真相大白了，我们的这只才是真的。你们又错怪了我老公，是不是该道歉呀？林初夏，这也不怪我们呢，这是王老的问题。再者说了，你一个小小的保洁，他哪去认识这么厉害，还送你这么贵的礼物？是呀，林初夏，你不会和你那个朋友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关系吧？高等，林宇。都这个时候了，还想往我身上泼脏水，没门。现在是不是该说说赌约的事情了？根据赌约，你们现在应该立即向我老公道歉。林初夏，这里还有长辈在，谁允许你大呼小叫？妈，奶奶，刚才你们都在这儿，我老公受了委屈，难道连要个道歉都不行吗？高等，林宇，
愿赌服输，道歉吧。对不起。你们道歉就这么不诚心吗？算了。不行，老公，他们三番两次的诬陷你，这件事情不能就这么算了。林仲夏，我们已经道歉了，你还想怎样？既然你们不是诚心道歉，那我们就说说赌约的事情。按照约定，你们应该遵守约定离开高家。我，林仲夏，我们是跟你开玩笑呢，你们还真想把我们赶出高家呀？林仲夏，你别太过分了。林初夏，高朗，既然你哥哥都道歉了，这事就算了。难不成你们真想赶走你哥哥嫂子？妈，按照赌约，要是我们输了，只怕大哥和大嫂会直接把我们丢出去。到时候你会为我们求情吗？高朗，这个家到底是你做主还是这个保洁做主啊？你来句话。妈，这件事情我听我老婆的。什么？你胳膊肘往外拐，你是要气死我吗？妈，我们只是想要个诚心的道歉罢了。我们知道错了，你帮我说句话吧。奶奶，我们要是离开了高家，可就没有办法伺候您了呀。行了，小王，你哥哥嫂子知道错了，这次就原谅他。奶奶，他们可以不离开高家，但是必须跪下诚心道歉。让我们先跪下道歉？不可能。高朗，那可是你大哥大嫂。可以不跪下，但必须诚心道歉。高等爷爷还不赶快道歉？弟弟，我们错了。好了，我原谅你们了。好吧，我们走。开门，开门，高老，开门。忘了那人好像是在敲咱家门。哎，两位大哥，你们找谁啊？我们找高家二少爷高朗。高朗，你赶紧给我滚出来！大哥，大哥，别笑了，我就是高朗，你们有什么事吗？原来你就是高朗，时间到了，赶紧还钱。还什么钱？我什么时候欠你们钱了？臭小子，你想抵赖是不是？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你赌石输了，向我们老大借了1000万，现在需要还5000万，马上还钱。大哥，你们搞错了吧？我老公怎么可能借这么多钱啊？别废话，想赖账是不是？给我上。大哥，大哥，这你们弄错人了，这不是我签的字，我也没有借过钱。大哥，他想赖账。你小子想欠钱不还是吧？给我打。老公，你没事吧？住手！什么人？你来高家干什么的？赖账就到这儿来了。我借钱的时候签的是高朗的名字，他们应该不认识我。不行，我得让高朗把这个锅背吃了。奶奶，他们是放高利贷的。没错，这个高朗啊，他赌石借了1000万，今天是最后期限，要还5000万。你们是他家人，赶紧替他还钱。否则我拆了你们家。什么？5000万？你们怎么不去抢呢？妈，这钱根本不是我借的，这欠条也不是我签的呀。高朗，人家都上门要钱了，你还死鸭子嘴硬。是啊，赶紧还钱吧，都让人家闹到家里来了，气得奶奶高血压又要犯了。这钱不用还，高朗这两天一直跟我在一起，根本就没借什么高利贷。你个臭保洁，都是你把我儿子给带坏了。这事跟初夏没有关系啊。你给我闭嘴。妈，高朗也拿不出这么多钱，咱们家能不能帮着凑一凑啊？妈，你说什么呢？我们高家虽然有些小家底，
但是也拿不出五千万呢。是啊，妈。再说了，谁欠的债谁就应该还，你不能拉我们这一大家的人下水呀。那你也不能对你弟弟见死不救吧。妈，你真的想搭上我们高家所有的积蓄救我这个废物弟弟吗？欠账的是高郎，不是我们高家。高郎已经被我们高家赶出家族，他不是我们高家的人，要账你们到外面去要去。奶奶，我什么都没有做，你们就把我赶出家族，我能去哪儿啊？奶奶，这钱根本就不是高郎借的，你这样不是把他往火坑里推吗？林初夏，你闭嘴，这些事本来就是高郎惹的，自己惹的祸自己去处理。行了，你们赶快走吧。管家，给他们收拾行李，叫他们赶快走。好。妈，你也不相信我吗？你还是走吧，别连累高家。老婆，咱们走吧。既然他们这么冷漠，那这个高家我们不带也罢。初夏，不要说气话了。奶奶，妈，你们就这么认定是高朗欠下的债？如果查出来了与高朗无关怎么办？林初夏，够了，要真是误会，我亲自给我儿子道歉。高家不会有无限无辜的人，如果是误会，高朗还是我们高家的人。好，你记住你们现在说的话，我会证明我老公清白的。行了，你们别他妈演了，今天老子要是拿不到钱，你们他妈不管是谁都别想走。怎么回事？要个钱要这么久，你们是废物吗？哎，对比大哥，高朗死丫的嘴硬，不肯承认，所以耽误点时间。什么？不承认？好啊，你让他给我等着，我亲自来处理。嗯，大哥怎么说？大哥说要亲自来。喂，高朗，识相点，抓紧还钱，否则我大哥来了就没有那么好说话了。什么？你大哥要来？你大哥是王总？废话，不是王总，难不成还是你啊？站住！你们往哪跑？这位小哥，欠债的是高朗，不是我。你就放我们走吧。呸！我们大哥说了，他来之前谁都不跑。哎，大哥，你来了，看，高朗就在这儿。大哥，我老公根本就没欠你的钱，你是不是搞错了？他妈的，我大哥都来了还敢废话？我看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闭嘴，谁让你多说。哼！大哥，你可看清楚了，欠你钱的到底是不是我老公？那还有假吗？不是你老公，难不成是我老公？人家债主都找上门了，你们还不承认？那可不一定。大哥，你自己说，欠你钱的到底是不是我老公？欠我的就是高朗，不过高朗呢？大哥，他就是高朗啊！放娘屁！欠我的是高朗，这小子谁呀？我就知道不是我老公，你们肯定是认错了。现在看来，欠钱的另有其人，冒充我老公身份借的钱。该死的这臭小子竟敢用假身份骗我！活腻了吗？大哥，这小子敢用高朗的身份骗你，那他肯定认识高朗呀。把所有认识高朗的人都聚起来，我就不信抓不住这臭小子。好，走，过去，过去，过去，站住，还想走？过来，你等会儿啊。大哥，这小子鬼鬼祟祟几次想逃走，你看看是不是欠债那孙子。跪下。没错，就是你借了老子的钱，啊，还想跑？王总，我不是故意的，王总，我马上还你钱，王总。呸！钱要还，债要算，
你用假身份骗我，惹怒我，你完了！王总，王总，疼！王总，疼就对了，敢欺骗我，老子要废你只手！啊，王总，妈，你快救救高等呀！哎，王总，您是不是误会了呀？我儿子怎么可能欠债赌石呢？要真欠了，我们给他还，求您高抬贵手，您不要伤害他。哼，误会？什么误会？既然他敢冒充身份借钱，那就别怪我不客气。现在本金利息翻倍，必须还一个亿。啊？一个亿？这不是坐地起价吗？哎呦，王总，求求你，求求你，我们家实在没这么多钱，就算把房子卖了，我们也拿不出来这么多钱呀、啊！你高抬贵手啊！拿不出来，拿不出来就用他一只手还债。妈，奶奶，你们快救救我呀！我不想变成残废呀、啊！你给我闭嘴！你个败家子儿，你污蔑你弟弟也就算了，你还欠了那么多高利贷，高家哪有那么多钱替你还债呀、啊？奶奶，我知道错了。以后不想变成残废，你们把公司的股份和房子卖一下就够了。不可能，高家的股份和老宅不可能卖。奶奶，房子可以再买回来，股份也可以收回来，可我老公的手废了就完了。奶奶，你救救高等吧。是呀，妈，小等毕竟是您孙子呀，你不能不管呀。妈，大哥只是废着手而已。但是高家的股份和公司一旦卖了，很难再买回来，说不准高家还会从此一蹶不振。林初夏，这个时候了你还落井下石？高朗，这就是你娶的好媳妇儿，帮着外人一起残害你的亲哥哥。林初夏，我老公可是高朗的哥哥，你竟然会有这么恶毒的想法？难道这些话不是你们对我们说的吗？我只是还回去而已。林初夏，你闭嘴，我们高家的事儿不用你插嘴。妈，高朗也是你儿子，可他们欺负我老公的时候你却袖手旁观，现在倒好，我只不过是把话还给他们而已，你就这么维护他们，你怎么这么偏心啊？哼，那能一样吗？都是儿子，身上流的是一样的血，有什么不一样的？初夏，算了，我都已经习惯了。哎呀，妈，您就救救小等吧，就当小等借的，行吧？啊，奶奶，大哥是自己说的，你要是帮他还了债，说不准他的毒瘾根本就改不了，反而会越欠越多。你帮他就是害他。林初夏，够了，吵吵什么？林初夏说的不就是你高等说的吗？我们高家的确是养不起有毒瘾的人。高等，你欠高家的钱也就算了，你借你高利贷你自己还吧。奶奶，别叫我奶奶，你什么时候还清了高利贷，你什么时候高家的人。妈，戏也看够了，赶紧给钱吧。高等，你再拖下去我卸了你的手。哎，等等，我们给，我这卡里有2000万的积蓄，你先拿着。小等呀，剩下的就只能靠你自己了啊。妈，你不能不管我呀。妈，妈已经尽力了，你自己想办法。妈，妈，老公，他们这么害你，如果换成是你被追债，他们早就会落井下石，我们不追究他就不错了。我们走吧。这卡里是我的全部积蓄，100万。
我们已经仁至义尽了，你们好自为之吧。高朗，把你的臭钱拿走，老子不需要你，不需要你可怜。都这样了还维持自己的自尊心，不可笑吗？行了，这钱可不够啊，啊，还差7900万。算了，王总。王总，我这卡里有5000万。啊，还差2900万。放过我们吧，看在我们本金已经还完的份上，我一时间真的凑不出那么多钱来。我们给你那么多钱了，那些你就给我们些时日吧。王总，我求求你了，王总。不行，必须现在还完，不还完你的手也别想要了。哎，王总，等等，你现在不是正在找大师帮你赌石吗？是啊，是啊，又怎么样？你不会说你会赌吧？不是我，王总，不是我，是我弟弟高老，他赌石很厉害，我可以让他帮你免费赌一次，如果赌涨了，赔赢5倍的钱，这样的话，我剩下的钱就可以不用还了。你看这样行不行，王总？高老会赌石，真的？是，王总，如果他不能帮你赌钱，如果他不能赢钱的话，但他剩下那些钱他也会帮我给你的。行啊，那就再给你3天时间。3天后要是我不能赚钱，剩下的钱加上利息一共5000万必须还，否则任王龙处置。哼。老公，我们卡里明明还有3000万，为什么不一起还了呀？还偏偏让高朗去赌石，他哪里懂什么赌石呀？老婆，我们就剩那3000万了，那是我一辈子的积蓄，你赌完了我们怎么办？哼，这个林初夏高朗敢阴我，这个事儿必须让他们下水。可是老公，赌石这个事儿高朗不敢的吧？怎么能让他不得不赌石呢？哼，高朗不是想获得奶奶的认可吗？奶奶那么喜欢玉，要是有奶奶的命令，我就看高朗能敢不敢违抗。老公，刚刚我说高等的那些话，你是不是生气了？没有，我只是在想，哥哥他为什么这么对我？他借钱赌石，怎么能推到我身上呢？我们可是亲兄弟啊！老公，你想啊，高家就你和他是继承人，你把他当亲兄弟，他或许把你当竞争对手了。算了。不说这个了，我们出去吃饭吧。奶奶，现在知错了，你就原谅我吧。奶奶，你就别生高等的气了，他之所以去赌石，是因为新厂口来了不少的新料，听说这些原料呀很容易开出毒母绿，知道你喜欢，也是为了给你弄个手镯才去赌石的。儿子呀，原来你是为了你奶奶才去赌石的呀，可是你到底赌了些什么呀？怎么花了那么多钱呀？奶奶，哎，你看这就是我赌石开出的玻璃品种的玉，本来想着能开出祖母绿，但是没想到开出的却是这种略带棉的。好在这个手镯也值10几万，奶奶我就送给你。原来你赌石是为了我呀，那这不是错怪你了吗？快起来，快起来！谢谢奶奶，谢谢妈妈。不过呀，
时也有风险，下手为例，知道了吗？哎呀，奶奶，你可不知道，就今天那个王总呀，据说他运气特别的好，赌的石一下子就开出了罕见的极好的翡翠玉，能做出不少好玩意儿呢，一只手镯就能卖个上千万呢。哎呀，这么厉害呀！那他这块玉能开几个手镯呀？能开多少钱？至少能开个三四个吧。如果成色是极品的话，那价值就上亿了，比之祖母绿相差不了多少。说王总那块原石也差不多1000万，这样算的话，这次他得上亿的进账。这赌玉这么值钱，你不是还赌输了吗？奶奶，这次赌输了是我运气不好，又加上高利贷的利息才这样的。是呀，奶奶，你看着这手镯，如果开的面积再大一些，质量再好一些，上百万上千万都有可能的，这次只是运气差了些。先不说这些了，你们欠的高利贷还完了吗？还有一些，不过王总已经调查过我们家了，觉得林初夏和高朗的手气不错，只要高朗能够帮助赌石赢回本儿，老师俩钱就不用还了。我们都不会赌石，王总怎么可能会让我们去赌呢？葛大嫂，不会是你们故意误导王总的吧？林初夏，你说什么呢？你以为我像你们一样小心眼儿、那小家子气？王总让我们去帮忙，那是看得起你们。就是，得让你们去见见世面，你们才知道什么是天外有天，人外有人。我们不去。要去，你们自己去见吧。林初夏，这儿没你说话的份儿。奶奶，王总说了，只要高老帮忙的话，剩下的钱不但不用还了，而且如果开出好玉的话，还可以给我们打一副镯子，价值百万呢。这可是我们白得的。奶奶，机不可失，失不再来呀。这听着确实不错。既能将咱欠的债抵消，要是运气好的话，还能白得百万手镯呢。哎呀，蛮划算的，可以去试一试。嗯，高朗，那您去吧。奶奶，我不会赌石呀，而且我去了，万一要是输了怎么办？高朗，心肠口的料子你随便赌，怎么能输呢？你不会不敢去了吧？既然这么好的事情，大哥自己怎么不去啊？当然是王总要求的。高朗，怎么，你怂了？我不会赌石，我不去。高朗，连奶奶的命令你都敢违抗吗？我，奶奶，我对赌石真的一窍不通，我这要是去了，这不明摆着会输吗？高朗，你哥嫂在那怕什么？多听听他们俩的不就行了？行了，就这样吧。奶奶，我老公，你别着急。大哥、大嫂，我们同意去，但不管赢还是输，我们总不能白忙活一场，什么都没有吧？初夏，你在这逞什么能呢？老公，你总不能连奶奶的命令都不听了吧？既然我们都要去，那自然是要问清楚的。果然是上不了台面的宝剑，什么便宜都想占。这样吧，如果高朗赌石赢了，拿回百万手镯，欠王总剩下的钱我们会还给你们。但你们要是输了，不能让王总满意的话，那剩下的5000万如果王总要收的话，那就必须由你们来还了。原来你们打的是这个主意，想让我们帮你们还债。哼，你们就说敢不敢赌就可以了。这有什么不敢的，赌就赌。林初夏。奶奶，妈，你们可要为我作证了，3天内为期限。好，我给你们作证。好了，
饭菜做好了，咱们准备吃饭吧。奶奶，我没胃口，你们吃吧。老公，你等等我。老公，对不起，我不应该不跟你说就答应了，你别生气了好不好？我错了。林初夏，我说了我不会赌石，输了就要还高等他们欠下的5000万呀！啊，我们上哪弄这5000万呀？老公，我说了我会保护你的，这次我绝对不会让他们得逞的，你相信我。赌石这么大的事情，你要我怎么相信你啊？老公，你到时候看着就好了。原来这就是赌石场啊，我还以为在大集市或者厂子里面，也不知道这里有没有好货。土包子没见过世面吧？这就是新开的场口啊，这些原石都是新坑挖出来的，好货多着呢，这只是其中的一小部分。新坑的质量年限比不上老坑的，质量更比不上老坑挖的，好货哪有这么多呀？李如夏，你可闭嘴吧，你一个保洁员懂什么啊？别丢人现眼了。我看你才是不懂装懂。王总，你来了，来来来，这边请。我听说你赌石很厉害，不要少说。这片原石都是次等货，只要你开出价值翻三倍的货，我就信你不赌石。王总，是不是达到你的要求，我们剩下的钱就不用还了？想得美，这只是个考验。等开出了货，就带你们去更好的地方赌，赢了给你免除债务。要是没开出好货，你就立刻还钱。等等，王总，万一我们捡漏开出了好货，这开出来的极品翡翠算谁的？哟呵，你口气倒不小。这只是个考验，反正也是你们自己掏钱买原石，开了也是你们的。废话少说，给你们1个小时的时间。这我不知道怎么选呀。高朗，我老婆家就是做玉石生意的，算是内行人，你要是求求我们的话，说不定我老婆还能帮帮你。哎呀老公，我也就只会皮毛了，哪里比得过高朗慧眼识珠呢？我还是不要帮忙了，万一搞砸了怪我们可就不好了。嫂子，你怕是连皮毛都不懂吧？不然上千万的原石不可能只开出10几万的手镯。我和我老公确实不能让你帮忙。该死的林初夏，你竟然敢讽刺我。我可没有，我只是事事求是罢了。行了，我看你们嚣张到什么时候，赶紧选吧。1个小时之后我就看看你能开出什么东西。老公，我们开始吧。挑吧。老婆，这怎么看呀？我完全不懂啊。老公，你别着急，1个小时呢，我们总能挑出好的。而且我们运气一向不错，这次好运一定会眷顾我们的。我百宝阁旗下的子公司世代做的就是玉料生意，赌石这种小事能拦住我？这么一堆石头，也就这块好一些。嗯、啊，老婆。你看得懂吗？哦，老公，就这一块吧，我觉得还挺有眼缘的。这是巴掌大的，里面能有玉吗？哎呀，算了吧，反正我也不懂，时间也来不及了，就这一块吧。挑好了，来，我看一下。
巴掌大的一块石头能开出什么呀？你们会不会挑啊？我说你们不会是随便捡了一块石头吧？才卖500块，一看就是垃圾料子，你们还不如直接砸开算了。你们可别小看这块石头，说不定里边能开出满玉呢。500块的石头，想着是满玉，你们异想天开吧。一会儿我就看看能开出什么，还让你们嘴硬。选好了是吧？那你切开吧。临时想怎么切呀？全擦皮，不要切。老公，相信我，没问题的。高朗，我劝你还是把那5000万准备好吧，省得王总一会儿要亲自要。我不急这一时半会儿，不过你们现在要是给足钱，我也不会为难你。王总大气。林初夏，高朗，你们还愣着做什么？赶紧给钱呀！急什么？至少也得等石头的结果。我看你们是啊，不撞南墙不回头啊。天哪，开出玉来了，满满的油青绿翡翠，虽然不能做出玉镯，但是做成其他的配件也要值10多万呢。什么？真开出好货来了？不可能，500块钱的边角料怎么能开出满玉呀？这不可能。你什么意思？你是说我收了钱说谎了呗？王总，我跟您这么多年，您是知道的呀，我的人品是可以的。没有换料，确实是刚切的。高朗，看来我还是小瞧你了，你确实是有两把刷子呀。啊，没有没有，我们只是运气好，运气好。这么多边角料，几乎没什么人开出好货，偏偏你就开出来了。高朗，这可不是什么运气好啊。这不反而说明就是他运气好吗？瞎猫碰上个死耗子。王总，这考验也通过了，该正式开始了吧？嗯，高朗，原料我已经准备好了。王总，带过来了。这两块石头是我花1000万高价买下来的，我迟迟不敢下手，你挑一块切，就赌它涨不涨，能不能让我翻5倍，赌赢了欠的债一笔勾销。高朗，这可是上千万的料子，你行不行啊？要是不行趁早认输吧。是啊，这东西可不是你蒙就能蒙对的，认输不丢人，别耽误王总的时间。这个就不劳烦大哥和嫂嫂费心了。老公，你想选哪一块？老婆，我看不懂，要不你选吧，你手机好。老公，我们选左边这个。这一块比较小啊，而且它的价格比另一块也少了几百万。老公，你都说了我运气好，那我们就选这个。王总，我们选好了，左边这块。确定了吗？这块不是比这块差挺多了。王总，确定了，就开这块。高朗，王总可是玉石专家呀，你要是不听他的，小心翻车呀。老公，这你就不知道了吧？高朗既然这么笃定，我们还劝他干什么呢？免得到时候坏了石头，没开出好货，还怪我们没给好意见，就不好了。老婆，你说的对。高朗，我换地算了，换地算了。行了，选定了就不能换了。谢谢老师。好。怎么样了？高朗，我就看他不行。
他已经赌输了。高朗，你现在就准备5000万，把这个钱抓紧时间给王总吧。上次呀，是你们运气好，可惜呢，运气不是永远都用不完的。这一次，原形毕露了吧？高朗，亏我对你那么期待，可惜你也太让我失望了。行了，5000万赶紧给吧，别逼老子动手啊。等等，还没出结果呢，你们怎么又着急了？再说了，就算判死刑，你得拿出证据才行。哼，死到临头了还死鸭子嘴硬。既然你想要结果，小王，说吧，你到底开的是什么料？王总，你们误会了呀，枪出来是黄杨绿，很大的一块，价值10亿都不到。什么？真的吗？你没搞错？我不信，我要亲自去看。我们工作间闲杂人等不能入境，你不能拦着我们，我们也要进去看。没错，我们要进去看一下，更何况眼见为实。既然是真的，你为什么刚才摇头呢？我刚才切石头的时候弄得满头都是灰，我摇头只是为了去掉灰尘而已。你，反正我不相信，我们要进去看。没有王总的命令，任何人都不准进去。我不信，高朗绝对没有这么好的运气，我真的不信。是不是真的？等王总出来不就知道了吗？王总，工人说的不是真的对吗？是真的，是真的开出花样绿翡翠了，太漂亮了，我已经好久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翡翠了，我这次发了。怎么会这样？那王总，这次我是赌赢了吧？赢了赢了，你哥哥的账不用还了，本来我就得今天就将这玉石卖出去，多亏了你，不然我就赚不到这么多钱了。哎呀，黄总，其实你不用这样，我只是运气好而已。高少爷太谦虚了，不管怎样都多亏了你啊。为了答谢，等这玉石开出来，我送你一只价值100万的手镯。这，哎呀，黄总，其实你不用这样，我没有帮什么忙，还是你慧眼识珠，火眼金睛，要不然也不可能买出这么好的货呀。哈哈哈，高总，我对你刮目相看了，你竟然有这么一手绝活，不知是否愿意来我公司工作，价格工资任你挑。王总，多谢你的抬爱了，这个我很喜欢我现在的工作，所以不准备换。那真是太可惜了。不过高少爷，你这么有本事，不知道你下次还能不能再帮忙。你放心，一定会给你一个满意的报酬。王总，这事儿以后再说吧，我老公今天也累了，我们就先回去了。啊，对对对对，高少爷绝对是累了啊。那个，这个是我名片啊，随时打电话联系我。行，那我们先走了。哎，走。大哥大嫂，我们的赌约该生效了吧？哼，你们的手镯还没拿到手呢，等手镯拿到手再说。王总已经承诺做好了就会送过来，大哥是怕王总不守信用，还是大哥想拖欠不给啊？既然大哥这么不信任王总，那我们回去理论理论。高朗，我们可是亲兄弟，你真的就这么见外吗？哼，大哥，你跟大嫂陷害我的时候可没说是亲兄弟啊。大哥，你也别为难我老公了，这样吧，咱们既然是一家人，我和我老公就不收利息了，只要本金2900万，凑个整3000万就行。你们是转账还是现金？转账。哎呀，收到了。老公，那我们去吃顿好的庆祝去。走。
哼，他们这是什么狗运气，又让他们赢了。老公，你别生气，他们只是瞎猫碰上死耗子罢了，下次不会再这么狗运了。没错，下一次一定让他们好看。哎，可惜了，这三千万做什么不好，偏偏便宜了他们。老公，三千万对于我们来说不难赚，这次就当赏他们棺材本了。哼，老婆，你说的对，三千万我们输得起，棺材本嘛，走。奶奶，这是王总特意送来的玉镯，价值几百万呢。哦，哎呀，没想到就这么一只值上百万。哎呀，这果然是一分钱一分货哈，不错。哎呀，是呀，这种水不错。哎呀，难得好看呀。妈，这玉镯温润透亮，纯种的玻璃翡翠，最适合您戴了，就送您了。送我？那你奶奶？奶奶，你看，这是南海珍珠项链，我和初夏挑选了很久，花了10,000,000才买下的。虽然比不上那个祖母绿手镯，但也极为难得的。哎呀，奶奶，我老公为了这串南海珍珠项链，可是费了不少心呢。你看，你喜欢吗？呀，不错。你们贼有心了。不就是10,000,000的珍珠项链吗？有什么好稀奇的？要送奶奶的话，就要送价值上亿的。真正的南海珍珠，那价格是不可估量的。你们送的这串，估计也就是边角料做的。啊？大哥大嫂眼光这么好，想必要送奶奶和妈更珍贵的礼物吧？不如拿出来，让我们鉴赏鉴赏。我们正要说这事儿呢，奶奶，您看我们刚拿到了什么？哎呀，这是北城玉石拍卖会的邀请函，从哪里弄的？这个呀，是刚刚百宝阁送来的邀请函。听说这次拍卖会就是百宝阁举行的，邀请了不少的名门贵族。这不是我家每三年一次举行的拍卖会吗？有什么稀奇的？听说这次拍卖会出了重磅的翡翠拍卖，还有祖母绿的佛像拍卖，价值10几个亿呢。什么？十几亿的佛像？哎呦，这么贵的东西，有几个人买得起啊？再说了，谁那么傻会买这个呀？妈，你这就不懂了吧？祖母绿的佛像可遇不可求啊，要是我们家能够拍下来，转手一卖的话，我们要赚好几个亿呀、啊！最重要的是靠佛像能拿下不少的合作呢，说不定高价能再进一个阶梯，百利无一害呀！哎呀，那有什么用呢？你们不是说这个佛像拍下来要10几亿吗？咱们高家的资产加起来也没那么多呀。再说了，就真的能拍得起，咱们也比不过人家那些豪门贵族呀。看起来这好东西我们家是拍不了了，不过这拍卖会要去看一看，有合适的就拍下来，戒尺能接上贵族名门就好了。这百宝阁的邀请函啊，难得一遇，这一张邀请函只能去2个人。奶奶，我老婆就是百宝阁做珠宝生意的，她懂行，这一次百宝阁送的邀请函肯定是看在我老婆的面子，而且同样都姓林，所以说我们两口子去最合适。我才是百宝阁的少主，这邀请函上明明邀请的是我和我老公，跟你们有什么关系啊？林初夏，你就是个保洁小妹，还想和北城的豪门攀上关系，你要不要脸？还少主呢？就你这样的人，
去给人家打扫茅房，人家都不要，别自取其辱了。你们要是不信的话，可以打电话问白宝阁，你看我说的是不是真的。林初夏，这邀请函邀请的明明是小雨和小等，他跟你有什么关系？妈，你怎么就不信我呢？我，别说了，还嫌不够丢人吗？老公，你信我，我真的是够了，就这么定了。拍卖会有小雨和小等去，我累了。哥了，你还是好好管管你这个老婆吧，她脑子有病啊，省得整天胡说八道。林初夏，别以为上次你们赢了，还用玉镯和珍珠讨好奶奶，你就能够得到奶奶的青睐。在高家，实力说话，你想和我斗，门儿都没有。老公，你怎么了？脸色不好。你是不是很想去拍卖会啊？嗯，拍卖会能结识不少人，要是我能借此机会给我们高家拉来合作就好了。老公，你放心，这事儿我来安排。初夏，我不是说了吗，不要总说大话，百宝阁的拍卖会哪有那么容易好安排的呀？别人不行可不代表我。老公，你就等着好了。少主，您收到邀请函了吗？老爷特地嘱咐送来给您的。知道了，你再准备一张直接给我。好的，少主。嗯，我爸他身体怎么样？老爷身体有好转了，只是少主，老爷他很想念你，这次拍卖会你就回来看看吧。行了，我会看着办的。另外，拍卖会上拍卖的祖母绿佛像你给我拍下来，不管多少钱我要了。好的，少主。老公，你回来啦。啊，你上班辛苦啦。等会儿想吃什么呀？给你做。不想吃，没胃。老公，你心情不好了，那我给你个惊喜。你看看这是什么？拍卖会邀请函？你哪来的？但是不告诉你。怎么样，现在心情好点了吧？谢谢你初夏，这个机会对我来说很重要。老公，你不用谢我的，我都说了，以后啊我会保护你的，只要是你想要的我会尽全力助你。我会努力把握住这次机会的。哎，先生小姐请出示邀请函。邀请函在这里。这位小姐，请问您是百宝阁少主吗？对，你怎么知道我是百宝阁少主？啊，邀请函正是小的送的，因为是林小姐才能有这样特殊的邀请函。老婆，我就说这个邀请函是你送的吧。还真是送我的呢。林小姐快快请进，林管家已经等候多时了。林管家？林管家是谁？等我做什么？林少主，您真爱开玩笑，林管家自然是百宝阁的管事管家呀，他特地嘱咐过您到了就带您过去，请跟我来。老公，百宝阁的管家怎么会突然找我呀？老婆，我们进去不就知道了吗？你们都姓林，说不定那个百宝阁还是你们林家亲戚呢。怎么可能，我爸妈都没跟我说起过。哎呀，老婆，你管那个干什么呀？我们进去回来我问一下岳父就知道了。也是。哎，等等，林初夏他们怎么来了？高老，林初夏，我劝你们滚蛋，谁让你们跟着我到这儿来的？我们是来参加拍卖会的，不是跟着你们来的。你连邀请函都没有，参加什么拍卖会？高老，林初夏，我劝你们滚蛋，如果在这儿丢了高家的脸，看回去奶奶怎么收拾你。不好意思，这位先生，拍卖会没有邀请函是不可以进去的。啊，这就是我们邀请函。这邀请函这么普通，肯定是假的。
不好意思，这位先生，您的邀请函没有拍卖会主办方的签字，不是真的。我就说这个邀请函是假的吧，高朗，你竟然做这种事情，你真是丢了我们高家的脸呢。宝啊，怎么回事？邀请函怎么是假的呢？老公，你别着急，这个邀请函绝对不是假的，这可是林管家亲自送来的。林初夏，你还要不要脸呀？都什么时候了，还在这狡辩？北城林管家那是什么人物？怎么会给你送邀请函？哼，简直笑死个人了！大白天的，林初夏，你不要做白日梦好不好？高朗，你还不带着你的保洁媳妇赶紧滚，丢死人了！不好意思，这位先生小姐，没有邀请函，请离开。等等，我要见林管家。抱歉，小姐，林管家不见外人。既然你们不走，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吵吵闹闹的，成何体统？到底怎么回事？林管家好，是这样的，这位先生小姐拿了假的拍卖会邀请函，想混进拍卖会被我们抓住，正要驱赶的。这位就是林管家吧？这邀请函可是你给的，他们却说是假的。少主这是不想暴露身份？就是他们拿来的邀请函，给我看看。这就是真的，谁说是假的？哦，您又是林管家。你好，不过林管家，你是不是记错了？这个邀请函上面没有亲自盖章啊。这个邀请函是我亲自弄的，自然没有盖章。怎么会这样？居然是真的。你是哪位啊？哈哈，我是高家大少爷。你不是一直想见我妻子吗？我的妻子就是白宝阁林雨。林管家，是我们让您久等了吗？真不好意思，都是因为高老林初夏太耽误了。等等，我等的人可不是你们。什么？不是我？可是林雨不是说您等我已久了吗？林管家，这邀请函就是您让我交给林小姐的，她说她就是林小姐。胡闹，我要等的人不是她，是林初夏。林小姐，高少爷， VIP 包厢已为你们准备好，请跟我来。林管家，你搞错了吧？林初夏她只是一个保洁小妹啊。是啊，林管家，你可不要被他们给骗了呀。闭嘴，我还不至于老眼昏花不知道自己找的人是谁。两位最好客气点，否则立刻离开拍卖会。而且林小姐，高少爷，你们请。拍卖会即将开始，尊贵的客人不需要付钱，所以两位有什么需要的直接拍下就好。看上的就能免费拿走，不需要付钱。是的，高少爷，只要你喜欢，免费送给你。难不成我们看上的所有东西都能免费拿？哦，林小姐说笑了。只限哦三样，对于价格呢没有限制。知道了，下去吧。好的，两位有什么需要尽管吩咐我。哎，老婆，你怎么认识白宝和林管家的？还说我们是贵客，还能让我们免费随意的拿三样拍卖品啊？老公，如果我说我是百宝阁的少主，你信吗？初夏，我跟你认真的呢。哎，老公不相信也没办法，只能编故事。老公，我之前不是做保洁吗？做保洁的时候就让我遇到了百宝阁的阁主，他突然病发了，我就顺手叫了辆救护车，可能这些就是白宝阁为了感谢我的。啊，原来是这样，这样就合理了。老婆，你还救过白宝阁阁主呢。老公，这件事你就别往外说了，今天白宝阁做的这些可能就是为了还清恩情，你要是说出去了，白宝阁的阁主误会了，说不定会给高家带来什么影响呢。对对对，不能说出去。既然白宝哥要断恩情，那咱还是得选拍品，免得让人家以为咱们畏恐他。老公，奶奶不是喜欢祖母绿手镯吗？我们就要这个吧。哎呦，
老婆，你还真挑贵的选呀、啊，随便拿3000不就行了吗？哎呀，老公，你想呀，百宝阁财大气粗的，根本就不差这点钱。你就别跟他们客气了，你要是拿了这个祖母绿手镯给奶奶，她肯定会很满意你的。不行，这手镯得10几亿呢，百宝阁再有钱也不能这么坑人家呀。怎么会呢，这百宝阁真的不差这点小钱。再说了，我们就不拿3个，就拿这个祖母绿手镯。你想呀，这可是奶奶认可你的大好机会，错过可就没有了。好吧，那听你的。哎呀，这来一次拍卖会全贵没交上，竟然只拍了一个百万的佛，一会儿回去跟奶奶怎么交代呀、啊、没事的老公，奶奶会理解的，这玉镯奶奶肯定会喜欢的。哎，可惜了，那个祖母绿的翡翠手镯不知被谁买下了，价值10几个亿的。哎，对了，高朗和林初夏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回事能成为林管家的朋友呢。我也不知道。哎，等等，他们出来了。老公，我去开车，你在这等我一会儿。好。哎，那我去个洗手间。哎，高朗，刚才林管家找你干什么呀？有没有给你什么好东西啊？快拿来我看看。没什么，藏着掖着干什么呀？还怕我偷了你不成？跟稀罕似的，不看就不看。老婆，我们走。不给我们看，我就给你拿走。老婆，你看这什么？这是价值10几亿的那个祖母绿翡翠镯吗？等等，高朗哪有那么多钱拍下这个？我知道了，肯定是他偷的。那现在怎么办？我们要去告发他吗？不一定，不一定是他偷的。老婆，你忘了，这个翡翠手镯是林管家拍下来，有可能是林管家送的。这怎么可能呀？这林初夏和高朗哪有这么大的本事？不仅让林管家对他以礼相待，还送他这么贵重的礼物。管他的呢，反正现在这个翡翠镯是我们的了，有了这个翡翠镯，我继承高家的事情就是铁板钉钉的事了。那这个手镯怎么解释啊？哎呀，老婆，林管家今天显然是认错了人，把你认成林初夏。这个翡翠镯本来就是我们的。没错，肯定是那个林管家搞错了，现在才是对的。老婆，我放在洗手台那个盒子不见了，里面装的可是价值10几亿的翡翠手镯呀。老公，你这急的什么呀？他丢哪儿了？别着急，我让林管家帮忙找找。我想起来了，高等他来过，肯定是他趁我不注意把手镯拿走了。又是高等，这个阴险小人。老公，你别着急，只要你确定是他拿的，我们就有办法。走，我们先回家。走，回家找他去。奶奶，哎，你快看看，
我淘到了什么好东西？这么激动，看起来是淘到什么好东西了。奶奶，哎，你猜的对，我们真的带来了好消息。你看看这是什么？叮叮，啊，嘿嘿嘿，哎呀，这么大的翡翠佛，看着就不俗呀。哎，这么大得不少钱吧？奶奶，妈，这就是上次跟你说的价值十几亿祖母绿佛牌。什么？这就是价值十几亿的祖母绿佛牌？哎呀，这你们是从哪弄的？哎呀妈，这个呀是百宝阁的林管家拍下的，他对我们如贵客，所以呀特地赠送给我们的。是啊妈，你有所不知，百宝阁和小雨家是亲戚关系，这个就是送给我们的见面礼呢。天哪，小雨呀，没想到你们家和百宝阁还是亲戚呀。哎呦，你说你这孩子之前怎么也不透露一下呀？哎呀，我这不也是刚知道吗？之前我爸妈都没有告诉我，所以我也不知道。哎呀，哎，小雨，累了吧？快坐下，歇会儿。我就说嘛，我们家小雨呀，一看就不是一般人。是呀，是呀，您瞧瞧，这么贵重的翡翠佛，人家白宝阁说送就送了呢，你说这得多看着我们家儿媳妇呀。奶奶，妈，您喜欢这个翡翠佛吗？哎，喜欢。有了这个翡翠佛呀，肯定能给咱们公司带来不少的合作。对呀，奶奶，这份礼物您老还满意吗？满意，满意，妹妹呀，非常的满意。小等啊，小雨啊，你们俩真不愧是高家的好孙子好孙媳呀。奶奶，不知道咱们高氏总经理的位置孙儿能否胜任呢？哎呀，你能拿到这么贵重的东西，能力啊毋庸无疑了呀。从今天开始，高氏的总经理由你来担任，好好干，高家高氏以后就是你的了。谢谢奶奶。您放心，我绝对不会辜负您给予我的厚望。嗯，等等，奶奶，这祖母绿翡翠佛是林管家送给我老公的见面礼，是高董偷走了我老公的翡翠佛。大哥，你怎么能这么做呢？把翡翠佛偷走了据为己有，这翡翠佛是林管家送给我和初夏的。哎呀，小朗啊，你怎么撒谎呢？你连邀请函都没有，怎么可能去到拍卖会？怎么和李管家有了交集呀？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这奶奶，妈，我们有邀请函，是林管家送给我和初夏的。你和林初夏跟百宝阁都没有交集，林管家怎么可能给你们邀请函？我们也想知道为什么林管家会给你们邀请函，而且还给你们这么贵重的翡翠佛。我，老公，我来说吧。原因很简单，因为我曾经做保洁的时候救过百宝阁阁主，为了报答，他们给了我们邀请函。另外，他们为了斩断恩情，所以把价值几十亿的翡翠佛给了我们。呵呵，林初夏，你以为你编个故事我们会信吗？好，你们不信是吧？我这里正好有林管家的电话，不如我们打过去问问。高朗，林初夏说的都是真的吗？是真的，要不然价值十几亿的翡翠佛人家凭什么送给我们？高等，是你拿了这翡翠佛吗？我是啊，我们都是一家人，谁拿不一样。高等，这种话你都说得出口，反正你承认是偷我们的翡翠佛就好。现在真相大白了，你们偷拿翡翠佛还揽功，是不是应该给我们一个道歉？道什么歉呀？要不是我老公给你们拿回来了翡翠佛，说不定这个佛牌早就被你们弄丢了。
是你们应该感谢我们才是。高等，林雨，你们还真是厚颜无耻。奶奶，这件事情请你为我们做主。稍等啊，小雨，这事儿是你们做的不对，你给他们道歉。奶奶，怎么的，连我的话都不听了？对不起。抱歉。好了好了，都是一家人，没必要闹成这个样子。妈，你这话我可不认同，我可不认为三番五次害我们的人是家人。李初夏，你给我闭嘴。哼，我倒是想问问你，既然救过百宝阁的阁主，为什么不说出来？高等，初夏他救人不留名，那是他因为心底善良。你问这话什么意思啊？哼，什么意思？这个人情明明可以让百宝阁帮助我们高家，借此我们高家可以挤入豪门，也不是不可能的。而现在这个机会被你们两个人白白浪费了，结果现在就被人家一个翡翠佛就给打发了，这损失真是太大了。哎呀，还真是这么一回事的。李初夏，你脑子糊涂了，这么重要的事情他为什么不告诉大家？妈，他毕竟是个保洁小妹，哪懂事实的重要性啊。果然是上不了台面的东西。现在怎么办？把翡翠佛退回去吗？妈，你怎么能这么说初夏？百宝阁哪会给我们心恩图报的机会，指不定还会惹怒百宝阁，给我们高家带来灾难。我们拿翡翠佛是最好的结果了。什么最好的结果？你们要是早上说，我们可以从长计议，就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了。你够了，都闭嘴。既然没有挽回的余地了，能得到这十几亿的翡翠佛也不算亏。是呀是呀，这翡翠佛啊，要是运用得当，咱们高家也能趁机上一层楼。奶奶，不如把这个翡翠佛交给我去交易吧。高朗认的人少，人脉也少，业务也少，把这个佛牌交给高朗手上发挥不到什么作用。是呀奶奶，换成我们就不一样了。我们百宝阁在北城也算是小有家底，珠宝和翡翠虽然也有经营，手里的客户和资源多着呢。换成我们手里的话，能把这个利益啊做到最大化。妈，我觉得小雨说的对，这翡翠佛昂贵，交给小等啊更合适。等等，翡翠佛是我老公拿到的，要去也应该是我老公去。林初夏，你搞清楚，高朗可没有业务和人脉，翡翠佛交到你们手里，能发挥它的最大价值吗？高朗，我劝你识相的把翡翠佛交给我，翡翠佛你拿着根本没有什么用。你们说的业务我老公并不差，至于人脉，百宝阁阁主亲自赠送，消息早就传遍了整个北城上流社会，就不劳哥嫂费心了。林初夏，你给我闭嘴，这没你说话的份儿。哥，初夏是我老婆，怎么就没有说话的份儿了？好了，都别说了，这翡翠佛的事儿大，不能有失。高等比高朗在公司的经验多，又有林家的帮助，这翡翠佛的事儿啊，交给高董最为妥当。奶奶，谢谢奶奶。奶奶您放心，孙儿一定把这件事情办得妥妥当当。好好，奶奶这不公平，这事儿要交给我老公办，肯定能办得更好。闭嘴，我的命令我看谁不听。好了，就算你拿着邀请函救过百宝阁阁主，还拿着我十几亿的翡翠佛，那又怎么样？奶奶不还是站在我这边吗？还真得多感谢你们给了我们这次机会呢。要不是你们，我老公还真不知道怎样才能尽快继承高家呢。你们别得意，这件事情还没定论呢。还嘴硬，哼，到时候我要继承了高家，我看你们能在高家待多久。你们在这吵什么呢？赶紧过来吃饭。哎，好嘞奶奶，你久等了。老公你放心，他们得意不了太久，你的东西
谁都抢不走。走，吃个饭磨磨蹭蹭的，还有人们等着。高老，你有没有把奶奶放在眼里？对不起，奶奶，让您久等。一次对不起就完了。林雨，你别太过分了，现在菜还没上齐呢。我怎么过分了？你们没有孝心，还不能让别人说两句了。行了，都别吵了，赶紧坐下吃饭。奶奶，这是君豪饭店最难订的灵芝炖鸡，您趁热尝尝，很滋补的。奶奶，高总订的这个菜呀，可是费了不少功夫才预定到的呢。嗯，今天正好用来当配菜了。好，您呀，多吃点，对身体好。好，这就是君豪酒店的顶级的灵芝炖鸡汤。哎呀，我听说有钱都很难买到呢。妈，哎，你今天可要多吃点。好，好，好，一看味道就不错，我一定多吃点。小等啊，小雨，你们俩真是用心了。奶奶，哎，你喜欢就好。好，好，好，好。高老，你眼瞎了吗？奶奶最爱吃的菜在你眼前呢，不赶紧给奶奶夹菜吗？老夫人，上次追债的王总突然要登门拜访。高导，你们不是说欠债的问题解决了吗？这个王总怎么又来了？我不知道啊。高导，这是怎么回事啊？你是不是得罪王总了，所以他才找你麻烦来了？肯定是了，否则王总怎么会找上门来？管家，王总是不是来找高朗的？对，王总确实是来找小少爷的。不过王总是听闻小少爷拍下了翡翠佛，专门登门来看看。既然王总是为了买翡翠佛而来，那我们就不用愁找买家了。什么？王总的公司是做玉彩首饰的，家财无数。要是我们把翡翠佛卖给他的话，我们家可以赚好几个亿呢。是啊，奶奶，而且一旦通过翡翠佛和王总公司有了深度的合作，那我们的公司也会蒸蒸日上，更上一层楼的。是吗？那还等什么呀？管家，快把王总请进来。王总，这边请。欢迎欢迎欢迎，来来来，坐下请坐下。别坐，请。高大少爷，不必客气。老夫人，上次的事都有得罪，我在这儿给您赔个不是。高品种玉佩，这价值超过百万了吧？这么一块玉佩，值那么多钱啊？没多少钱，小小赔礼，还请老夫人收下。哎呀，王姑，别客气了，这毕竟是孙儿的欠债在先。哎，那些事啊已经过去了，老夫人一定要收下薄礼啊。那好，谢谢王总了哈。高少爷进来可好啊，听说您参加拍卖会得了一件难得的翡翠佛，不知道我能不能看一看。我哎，王总要看翡翠佛找我呀，在我这儿呢，请您过目。不愧是价值上十亿的祖母绿翡翠佛呀，瞧瞧这质地，这种水啊，极品啊。高总，您拍下这翡翠佛是否能忍痛割爱卖于我？抱歉啊，王总，这翡翠佛我没法卖。高少爷，为什么这么说？钱的事我没问题，其他的我们可以慢慢谈啊。王总，你不知道，虽然这个翡翠佛是高朗带来的，但是他现在在我手，高朗可说了不算。是啊，王总，要是想买这个翡翠佛，找高朗可没有用，你找我老公。难道这翡翠佛不是高朗拍下来的？王总，这翡翠佛虽然是小孙子拍回来的，现在已经是高家的所有物，不是高朗一个人的。奶奶，虽然这翡翠佛我们准备送给你，也准备留给高家，但现在署名还没有更改，翡翠佛现在还是我老公的，如果你们要卖，
也必须得征求我老公的同意。林初夏，你给我闭嘴！高老的东西就是我们高家的东西，你还不听我怎么样？现在高家是奶奶说了算。就是，林初夏，奶奶还在这儿呢，高家也没有分家，高老的东西就是高家的东西，我们卖不卖不需要经过你们的同意。那也应该问过我的意见吧。行了，为什么问？这事儿我做主了。王总，这个翡翠佛我们需要卖的，你看你能给多少？哈哈，不知道你们想卖多少。王总，这个我们还没商量好呢，你先稍等片刻，我们商量一下。行，那就静候佳音。你过来一下。高老，你过来干什么？那你招呼王总去。翡翠佛是我们带回来的，你们讨论，难道不带我们吗？你们一个保洁员，一个病秧子，什么都不懂，讨论什么呀？奶奶，高老，初夏，你们俩争夺王总这个事儿啊，就不用涉及了。奶奶，这对我老公不公平。有什么不公平的？让你们招待王总是看得起你，给你们面子。少废话，赶紧去招待王总去。什么？高老，连我的话你都不听了吗？好，我去。等等，奶奶，你们就这样对待我老公，我会让你们后悔的。哟哟哟，还让我们后悔？我现在有点怕怕的感觉。算了，初夏，我们过去招待王总吧。老公，你放心，他们很快就会后悔。好了，这种事我早习惯了。你先去招待王总，我去倒茶。老公，我说过我会保护好你，这次你受的不公和委屈，我都会一一给你讨回来。高少夫人，你们怎么没去？哦，没必要。王总，您这么喜欢翡翠佛，是想自己收藏吗？那不是，祖母绿的翡翠佛世间罕见，若是能买下收藏，自然不会错过。看来王总是志在必得了。不过，我听说王总一直想和百宝阁搭上线，是想和百宝阁有合作往来吗？你怎么知道？你想问什么？你别管我怎么知道的，反正我能让你和百宝阁搭上线。什么？你认识百宝阁的人？你想让我干什么？这座翡翠佛是我老公的，我只需要你必须从我老公手里买到这个翡翠佛。这样王总既能得到心爱的翡翠佛，也能顺利和百宝阁搭上线，这样的好事儿机不可失啊。可我怎么知道你说的是真是假？万一我花高价买了这翡翠佛，你再戏耍我。这里是北城林管家的电话，你可以打电话确认一下。老公，王总在那边谈合作呢，咱们来等等。啊，行。你好，你是北城的林管家吗？原来是真的。林管家，这个电话是高少夫人给我的，我们王氏从事玉石行业已经30多年了，不知能否与林氏进行合作。哎，好。哎，王总您喝茶。王总，奶奶他们还在商议，你先不用着急，很快就好了。啊，不急不急。高少爷、高夫人，你们都坐下吧。高少夫人姓林，有北城林管家的电话，那与白宝夫人到底是什么关系啊？奶奶，这个翡翠佛当时起牌的价格就是10亿，后来是15亿成交的，我们落价的话绝对不能低于15亿。对呀，奶奶，这可是难得的翡翠佛，而且那个王总并不缺钱，这点钱对于他来说就是打打水，最起码我们得卖20亿。天哪，
卖这么贵，王总会买吗？对呀、啊，咱们不是还想和王氏深度合作吗？要是这样卖，人家肯定不乐意。哎呀，妈，我们报25亿，只要不低于15亿成交，中间的差价我们可以用来谈合作。放心吧，王总那么有钱，他肯定会同意的。好吧，就这么办吧。那咱们快过去吧，好，别让人家久等。好，哎，你看小朗啊，待客还真是有一套。你看他跟王总相谈甚欢的。来，走。他也就那点本事了。王总，让你久等了，不好意思啊。没关系，好东西就该慎重啊。嗯，老夫人，咱们商量商量价格，您看报价多好。王总，你也是实在人，咱们也不和你卖关子，这样吧，一口价吧，85亿，贵公司和我们高氏深度合作3年。什么？25亿？再加上王氏和高氏深度合作3年，老夫人，您这是把我当羊宰呢？会呢吗？这不是在谈判吗？我们可以再商量吗？奶奶，这翡翠佛确实真贵，可怎么着也值不了25亿啊！怎么能胡乱报价？高朗，你闭嘴，别打搅我们谈判。某些人帮不了就别吭声，没人把你们当哑巴。高朗，林初夏，再说话就滚出去。我，好老公，单独谈吧。我相信王总心里最……王总，祖母绿翡翠佛，这可是百年难见的极品翡翠，这么大一块，多少钱都值得买。我们可是诚心要卖的。老夫人，您这个报价和谈判的态度，我可一点诚意都没有看出来。既然这样，就没有谈的必要了吧？哎哎，王总，你别走啊，我们再商量商量，你看你能出多少？一口价10亿，加上3年深度合作。王总，您这也太狮子大开口了，这个翡翠佛可是拍卖会最高价拍来的。哼，拍卖会我也去了，当时最高拍价15亿，可据我所知，高小少爷拍下翡翠佛可是一分钱都没花，现在你们竟然想卖我25亿，你把我当傻子吗？王总，别生气啊，谈判嘛，有来有往啊。这样吧，15亿卖你。哼，我不买了，你们敢这么宰我，以为我是好欺负的吗？我告诉你们，从今天起，只要我王氏在，谁敢买这翡翠玉佛，就是与我王氏为敌。高氏也别想好过。哎呀，这是完了完了，要是得罪了王氏，我们高家可就完了。妈，不会的，王总只是说说而已，他那么喜欢翡翠佛，不会轻易罢手的，这是他砍价的手段。对，奶奶妈，你们别着急，这翡翠佛这么珍贵，想买的有钱人多了是了，就算是不和王董合作，我们也能和其他人合作的。老夫人，不好了，王氏刚刚发话说要与我们高家势不两立。管家，你说什么？老夫人，王氏他出去以后就下了命令，说与我们高家势不两立。现在王氏打了电话，所有的项目都将要被取消，再这样下去，我们公司将会被破产，高家岌岌可危啊！天哪，怎么会是这样啊？哎，奶奶，你别急，大不了我们把这个翡翠佛便宜卖给他，不，我们送给王总。王总不就想要翡翠佛吗？对，快给王总打电话。老夫人，王总刚刚打来电话，他说被人宰了的事儿一定要报复回来，现在就算翡翠佛免费送给他，他也不会要。完了，这免费送的都不要了。哎呀，都怪你们太贪心了，报价那么高，这下好了，惹怒王总了。都是你给我惹的好事儿，我看你这个总经理也别想干了。你还不赶快给我打电话，让王总息怒，要不然你们都给我跪出高价。王夫人，
是王总打来的。喂，王总吗？您千万别生气，我们愿意无偿的把翡翠佛送给您。高朗，你听到了吧？你赶快把翡翠给王总送过去，我们高家不但有救，还更上一层楼。奶奶，这翡翠佛我老公可不敢卖，毕竟这翡翠佛现在我老公做不了主。奶奶，这翡翠佛你就让高董送。怎么做不了主啊？这翡翠佛本来就是高朗的。之前奶奶和哥嫂可不是这么说的，不过现在让我老公卖也行。但是之前你们这么对待我老公，让我老公受了委屈，是不是该道歉？应该的，应该的。高等，林宇，你还不赶快道歉？奶奶，凭什么呀？我们不道歉。你们要是不道歉，就给我滚出高家。奶奶，好，我道歉。高朗，对不起。对不起。小狼啊，这次都是奶奶的错。对不起哈，以后啊不会这样了，你就原谅奶奶吧啊。好，我接受你们的道歉。